我叫林玉，是一名欺诈师。当谎言被所有人相信，那就是真相。欢迎来到我的游戏，羔羊们。我不是死了吗？这里是什么地方？欢迎来到死亡游戏，在这里，我们将给予有强烈生的渴望的死者一次重新来过的机会。参与游戏即可获得新生。请问是否选择参加？难道是某位神明打造了这个游戏，被选中后参加就有机会复活？难道我还有得选吗？我参加。欢迎您加入死亡游戏，玩家林玉正在为您抽取初始职业。恭喜你获得唯一职业欺诈师。你对他人进行的欺诈若被人相信，会在一定程度上成真，其成真的程度取决于他人对你的相信程度。初始职业生成完毕，即将加入游戏。游戏名称：谁是外来者？通关条件：杀死所有不同阵营的玩家或存活至规定时间。本场游戏人数7人。各位，你们是不是和我一样看见了奇怪的东西，然后来到了这里？经常看沙雕动画的朋友应该都知道，我们不是穿越便是重生，也或许是被神明眷顾之人，从此改变人生。什么狗屁神明，老子跑这鸟不拉屎的地方来干嘛？或许这也不是什么坏事吧，毕竟我们还有机会。哎，狗屁不通，那个神明耍我们怎么办？好了，别吵了，神灵的事不管，在这游戏，我们就是一条船上的人。一条船，这可不一定。你们期间里混入了2个外来者，找到他们。大家冷静些，墙上的字或为游戏提示。胖子啊，你看过类似的有头绪吗？驱逐我们这里的2个外来者，类似找卧底的游戏，可这说明太简单了，表述模糊。大概性格已经了解，也该说话了。成为焦点可不是我的目的。桌子上的这些信封想必有游戏的线索提示，我们也许该看一下。确实，差点忘了这信封。你好，人类同胞，古堡中有诸多箱子，有用之物在其中，不过红色箱子是狼人的，装有其武器，人类无法开启，务必留神，为使古堡正常运作，每天要照日程表做事，不然机关、毒物和严寒会夺命。每晚7点开会，能投票驱逐1人出堡，会议室安全，不可行凶，若发现尸体，可即刻提前开会，所有人7点必须到会议室，夜间在会议室休息，这里不会出事。狼人狡诈善伪装，相互间也难辨认，人类若能撑过7天，哪怕狼人未被找出，也能离开。看完了这个，大伙想必已经了解这个类似狼人杀的游戏了吧？大家应该都获得了自己的职业，这些肯定对游戏有帮助。我们先轮流讲职业和能力，以此或能定好策略。我先，鱼龙果，职业是兵，能力是身体素质翻5倍。我叫包六，职业是地痞，能无视规则一字。我的职业不如士兵干脆，但别招我，我能不守规则。我叫许秀美，职业是教师，能力是获取本场游戏的一些相关信息。你获啥信息了？是这游戏额外的吗？说说看。别急，他无需告诉我们得到的信息。此刻场上谁是狼人未知，贸然谱出重要信息，或许对人类不利。万一他自己就是狼呢？你这么急着从许秀美拿要信息，我反倒怀疑你是那个狼。哎，你别血口喷人，污蔑老子是吧？别吵了，现在争这些没用，等都介绍完再商议。到你了。我叫陈卓，职业是宅男，能力保密。我们都讲啊，轮到你就不说，你特殊还是咋的？没错，我的能力太特殊，没法用话对你们讲，等你们看到自会清楚。我叫姚振业，职业是窃贼，能力我不想说。又不想说，你也很神秘是吗？我叫夏月，职业是兽医，能力是治疗小动物。切，治疗小动物有个屁用，这古堡里真的会有动物吗？谁知道呢？说不定这古堡的主人就喜欢在这里面养宠物。就算古堡里有动物，这娘们治疗了又能怎么样？难不成你指望动物帮你找外来者？行了，就剩你了，你的职业是什么？我表演的时刻到了，我的身份是预言家，而我的能力是查验在座诸位的身份。
既然是预言家，不可能，哪有这么赖皮的能力？你就是胡言乱语，挑拨离间。你说你能查验身份，可这游戏叫谁是外来者，与身份有关，你的能力太匹配了，我觉得你在说谎。没错，我们的职业在游戏开始前就定了，按理职业能力不应和游戏内容直接有关。不过嘛，要知道在狼人杀里，通常都会有预言家这么个身份。能力并未生效，这帮人果然没那么好骗。不过我的表演才刚刚开始。没错，我的身份是侦探。什么意思？我的能力其实是知晓对方一个隐藏的秘密。那放到这场游戏中，不就是可以查验身份了吗？那你为何起初不如实告知？应该没有人希望自己的秘密被人窥探吧，不是吗？原来如此，难怪你一开始这么说。知晓别人的一个秘密，这样确实合理多了。你这职业有点强力，我的怎么看怎么多余。嘿嘿，那肯定的，这种可是强身职业，只要围着他打，不就可以轻松拿下吗？此刻，林玉沐浴在众人目光中，眼神中或多或少都有些厌恶和提防。不过，这也意味着，这就是欺诈师的能力吗？只要我想，便能选择在场的任意一人，探查到内心最深处的秘密。这听起来像是在楼上。为什么突然响了？难道是狼人要开始行动了吗？别紧张，这不是狼人的讯号。信上曾说过，我们要按照日程表上完成对应工作，不然就会被抹除。不还是一个意思吗？日常表在哪里？众人也纷纷围了上去，看着日程表上密密麻麻的任务，虽然没人喜欢做，但也不会有人拿生命开玩笑。哼，这么多任务，狗毛呢？搁着破游戏来上班了。奋斗行动吧，我去修理发动机。你不能就这么走了。小子，你什么意思啊？没看见时间在消失吗？别以为是个侦探就了不起。你是想单独行动吗？狼人可最喜欢落单的，虽然任务紧急，即使是分开，也必须是成组。没错，狼人杀最忌讳的就是单走了。我也赞成，时间紧迫，我们7个人就两两分组好了。可最后一组岂不是说……我单独行动，即便是手持武器的狼人，也不是我的对手。没错，于大哥的身份能扛起单走的责任。虽然很有道理，但分组人数越少，那么人类的风险就越大。每个人的想法不应该是活下去吗？为什么没人反对？侦探，我想和你一队，可以吗？当然可以，美丽的女士。随后众人也相继分组完成，分别是侦探和兽医，地痞和窃贼，宅男和教师，士兵单走。这就找到了，那时间还很充裕。走吧，进去看一下。这怎么修呀？根本就不了解机械，还要求15分钟内解决。毕竟是个狼人杀类的游戏，这些任务不过是分散人群，所以答案在这个房间里。头绪这不就来了？不愧是侦探呀，嗅觉太敏锐了。而这个册子也如林玉想象般那么简单，他们很轻松就找到了解决问题的方法。需要去杂物室拿润滑油是吧？我去吧，路上我有看见。我们分为2人一组，就是为了避免单独行动。但是时间紧迫，你来继续研究机器吧，不用担心我，反正这条命是捡来的。也好，1楼做任务的只有宅男和教师，你快去快回，时间控制在5分半内，这样会安全一些。嘿嘿，肯定快去快回了，有倒计时的嘛。狼人在这里是属于动物吗？以宅男的智商问题不大，另外的人行动都有点诡异。算了，先不想吧，这5分钟的独处时间可不能浪费了。林玉便在这杂乱的工程室翻找起来，也并不是无用功，毕竟收获了头昏脑胀的体验。不能在这浪费时间了，去看看有没有新的线索。随后林玉找到了一个人类箱子，获得了些食物，便回去了工程室。狼人的伪装往往连同族也会骗过，也就是说我不需要暴露。不过佳悦也该回来了吧，已经快8分钟了。抱歉，润滑油放的有点高，费了一点功夫。还好没有耽误太久。林玉，说起来，你现在发动过侦探的能力了吗？我还没发动。啊？为什么不用？你打算怎么用呀？说实话，侦探的决定游戏走向的信息位必然是狼人首要击杀的。对你们来讲，我第一天验好人无缝，啊？能少个怀疑的。但对我，第一天没把狼人找出来票掉，
第二天若有两狼人且相认，我处境凶险，你也不例外。有点迷糊，你打算怎么用呢？第一天的查验我会留到最后的会议环节，到时根据发言推理，找最可疑的锁定身份。真厉害啊，侦探！感觉有你在的话，这个游戏会轻松不少呢。走吧，去1楼继续下一个任务。他娘的，这坑爹任务害得我手都被磕了一下。确实啊，六哥，这任务真他娘恶趣味。下个任务在哪来的？算了，不管了，先去找找其他人吧。小心点，他俩可能是狼人，先躲起来。这古堡也是真够大的。是啊，你说这主人住这里头，半夜起床上厕所，不得拉裤兜子眼？不是我说，这鬼地方真的住过人吗？那个侦探，你为什么说他们两个是狼人？他们的2个任务都在3楼，并且预计时间最少15分钟。我们完成一个的情况下，他们去1楼干什么？好像有说是去找人。人类有必要找人吗？也就是说，这2人很可能是狼人。至少在我这里，他们形迹可疑。随后他们赶紧前往下一个任务场景。不知不觉，随着钟声的响起，他们也回到了会议室。哟，真是意外，今天竟然没有死人。喂，士兵，你这话什么意思啊？没有死人难道不好吗？哼，当然是好事，但意味着狼人更能隐忍。若今天相认，就有突破口，2两分组意义在此。但你这说法太残忍了。别天真了，在这游戏中，哪怕狼人不杀，人类也要淘汰2个狼人，淘汰即死亡。听了士兵的话，众人的表情都略显凝重。好了，我觉得人类赢面大，狼人没出刀，相当于浪费轮次。有侦探在，好人能锁定身份，狼人已是劣势。而众人的目光也随之看向林玉。姚正业和包六鬼随抱团，沉着态度转变。鱼龙国单走可疑，夏月行迹诡异，但能力不能不用。随后林玉向包六发动了侦探的能力，得知了包六狼人的信息。侦探，快说查验信息。现在的最佳策略无疑是说出包六是狼人，但这游戏真的那么简单吗？我查验了，但是抱歉，我不能说结果。查了就说，当什么谜语人？侦探，查到啥说出来都是最佳选择。公开未必有利，若查到是人类呢？想想吧，蠢货们。的确，查到人类爆出来可能没收益。怎么会？这相当于发金水排除错误选项。但是这游戏狼人不知队友，那又怎样？狼人第一天不杀人，也许是怕叨叨队友。原来如此，好人狼人视野都小，所以你不说是怕给狼人目标缩小其找队友范围。也不算蠢到家。那今天怎么办？不提名任何人，等明天查验结果再决定。白天平安，晚上平安夜。明天查到人类怎么办？查到人类也公布，剩下5人中出2狼好看，说不定明天就查到狼人呢。2/5的概率，查到人类可能性更大。因为林玉没有爆出查验信息，大家也都默认今天不做任何投票。夜晚，他们需要在会议室中度过。很快，沉重的钟声响起，宣告着12点到来。我要探查鱼龙国的秘密。等到明天就可以印证一下我的猜想到底正确与否。而无论明天结果如何，猜想正确与否，这个游戏都会迎来终结。当然，也有可能是自己在印证的过程中死去，毕竟那个印证方法可能会有些危险。早呀，侦探哥。早，兽医妹。兽医妹可真难听。这和侦探哥有什么不同吗？好了，别再私聊了，我们赶紧分配任务。每组负责的区域还是和昨天一样，这样熟悉地形构造能更轻车熟路一点。领完任务后，众人鱼贯而出，离开了会议室，各自奔赴向了所负责的区域。怎么了，侦探哥？林玉只是看着夏月，因得她酗酒，他第一次细致地打量着夏月，发现这女生比自己想象的还要好看，而且她做的工作是兽医，应该也很热爱小动物吧。抱歉，夏月。干嘛突然这么叫我？你是想……我昨天其实查验到了狼人。真的假的呀，侦探哥？那你昨晚为什么不说呢？我们不是可以直接投票把狼人投出去吗？夏月，当然是因为我查到的对象是你了。你搞错了吧，侦探哥？他没有回应，只是抬起头看着他。良久之后，夏月叹了口气。真是遗憾呀，我其实对你还挺有好感的。而且我也没做好杀人的准备。我真好奇，你是什么时候开始怀疑我的呢？又是为什么怀疑我呢？
可能是因为你的演技太烂了吧，兽医妹。果然我的猜想没错，这个古堡是属于狼人的。哼。喂，侦探哥，你为什么还笑得出来呢？这当然是因为我已经完全知晓了2个狼人是谁了，并且我今天早上又发动了能力，已经知晓了你的另一个狼队友是谁。是这样的吗，侦探哥？但是你是怎么看出来的呢？我可是完全没有头绪啊。很简单，你的队友虽然伪装得很好，但是他……绝不能让他跑了。可是夏月没想到的是，林玉并没有打算逃跑。抱歉，这是我能想到赢下来的唯一方法。喂，林玉，你怎么一个人？夏月呢？我不知道。哎，我和他走散了，我也正找他呢。还有，你们要是看到他，记得让他来1楼找我。5、4、3、2。是你召开的紧急会议吗？不是。看来兽医死掉了。没错，我们发现了兽医的尸体。我和陈卓在1楼完成任务，准备去2楼时，在楼梯发现了夏月的尸体。就是他，他不仅和夏月一组行动，而且我和徐老师是在古堡中间的楼梯中段发现尸体的。在我们发现尸体前几分钟，刚撞到他从同一个楼梯走下来。当时我觉得奇怪，就问他为啥单独行动，结果他只是含糊说和兽医走散了，就自行离开了。各位，我没有杀人，这一切都是这个死胖子污蔑我的。我确实和夏月走散了，但是我怎么可能杀了他呢？如果我真是狼人，我会第一个选择对同行的兽医下手吗？就在刚才，这个白痴胖子对我指控的时候，我就已经对他进行了查验。不出所料，正是狼人。他就是为了诬陷我这个全场最高的预言家，才杀夏月并诬陷。你在说什么狗屁？我一直和徐老师一组行动。那就说明你俩双狼呗。好人信我，这轮全票宅男，明晚送走教室，游戏结束。好，侦探，你说你没杀夏月，你敢对着这个测谎仪再说一遍吗？是徐老师的职业信息获取的。等下你可不要耍花招，这个测谎仪1天只能测1句话。我不可能耍花招的，直接开始就好了。夏月的死和我完全没有关系。好啊，你在撒谎。怎么，你说我在撒谎，就是我在撒谎吗？说不定这玩意儿红灯是真话呢。再说，你说这玩意儿是测谎仪，我偏说它是个留声机，还可能是个指甲剪。最重要的是，退一万步讲，就算我刚才说的是假话又怎么样？我说的是夏月的死和我完全无关，有没有可能，其实他的死和我有关呢？都是苍白无力的辩解罢了。你看有人信你吗？我申请投票。各位，又是美好又短暂的一天，想投谁心里默念一下，我会一一帮你们记录下来。不一会，众人便投票结束。哎呀，真是幸运的家伙，林玉和陈卓票数皆为1，故无人放逐。不是哥们，你们在干什么？他在踩我这个侦探呢。我了，会玩不会玩，怎么不跟票呢？时间来到了第2天，又是新的一轮任务。尽管杀了夏月，但林玉还是神色如常。你的搭档已经死了，不管你是不是凶手，接下来你打算如何行动？当然是和你一组。士兵大哥，你可得死死盯住这个狼人。但我觉得还是单走比较妥当。倘若我真是狼人，你这样做岂不是拿于大哥的性命开玩笑？于大哥，你拥有士兵的能力，身体素质可是常人的5倍呀！别在这慷他人之慨，宅男，你难道不清楚狼人可能持有利器吗？就算身体素质强5倍，也不能让士兵轻易涉险。好了，别再争了。行，就按你说的办。领完任务后，众人也都纷纷离去。昨晚的一番表演，想必他们都认为我是狼人了吧？除了陈卓，其余的狼人应该多多少少对我放下了戒心。侦探哥，林哥在做任务呀。你是窃贼，怎么一个人过来了？你的队友呢？我警告你，别靠近。大哥，我知道你是狼人，咱们是队友呀。你看，这是我的狼人专属武器。你竟然也是狼人？等会儿，该不会是你用窃贼的能力偷了我队友的武器，故意来骗我的吧？
大哥，我真是你的队友啊！昨天早上我都在3楼看到你杀掉兽医，而且昨晚开会我都没跟别人说，这下你总该相信我了吧？这么说，你还真是我的队友，那太好了，咱们一起行动，现在就可以大开杀戒，就算是那个强大的士兵，咱俩联手也不怕。但是侦探哥和我同组的地痞好像也是狼人，我们昨天就互相表明身份了。随后姚振也便详细叙述了窃取地痞武器和两狼相认的历程。坏了，你被地痞那个混蛋给耍了，别忘了他的特殊能力。哎呀，坏了，他的能力是能无视一次规则，肯定是有能力开的狼人箱子。走，我的身份暴露在他面前了。我刚刚用了今天的侦探能力，地痞的身份其实是人类。那怎么办，侦探哥？别着急，他昨天的会议上没有检举你，说明他暂时还不想把你的身份说出去。以他自私暴躁的性格，很可能打算自己一次性指出2个狼人，或者干脆自己动手杀狼人。这地痞确实，那我们现在怎么办？林哥，先下手为强，你去偷袭把他杀了。大哥，你说的对，我这就去杀了他。但是侦探，杀了他我的嫌疑不就大了？无妨，你去杀他的时候，我也不会闲着，我会找机会再杀一个，到时候一下子死2个人，场上就剩咱们2个狼人。昨天投票你也看到了，只要咱们把票绑死，就不会被投出去。姚振也此时愣是被忽悠瘸了，吸起斧子就想行动了。小心点，成功的前提就是刀掉地痞，所以别犹豫，直接动手。放心吧，林哥，我肯定一斧头劈死他。把该做的都做了，接下来就是宅男了。随后林玉做完任务并找到一个箱子，正准备寻找陈卓，小的是陈卓刚好来到了门口。喂，宅男。宅男，如果我想杀你，现在就可以抹了你的脖子，所以别叫。你别冲动，徐老师只是在给第2个任务收尾，让我先过来，他很快就会过来的。你杀了我，这次你肯定会被跳走。我不杀你，我知道你是人类，我也是。夏月是狼人，只不过被我夺刀反杀。你真的是人类吗？当然了。随后林玉便打开了那个属于人类的箱子。哇，原来你真是人类呀！不好意思，昨晚把你当成狼人了。但话又说回来，昨晚你的表现确实像狼人。我那是故意的，如果我表现的不像狼人，反而可能被票出去。你就不好奇为什么昨晚只有你给我投了1票吗？这是什么意思？意思就是这个游戏有个文字陷阱，人类阵营才是外来者，狼人有5个。我靠，真的假的？仔细想想，徐老师确实没开过人类箱子，他甚至连测谎仪和手枪的箱子都是让我开的。等一下，徐老师有手枪吗？是啊，徐老师的职业能力能得到关于游戏有用的信息，他得知人类阵营有测谎仪和手枪，手枪子弹必中。那手枪在哪儿？在徐老师那。林玉沉默了许久，悠悠地看着陈卓。跟我透个底吧，你的能力到底是什么？我的能力是保持静止状态时，体力消耗减少至常人的1/3，恢复速度加快3倍。又是好一阵的沉默。既然手枪只有1发子弹，那你能负责去扛着比重的一枪吗？哥，你认真的吗？哼，我当然是开玩笑的。而此时房门又被突然打开，进来的人竟是士兵和教师。我落单的时候遇到了士兵，他想杀我，幸亏这把手枪让他冷静了下来。也多亏了这东西，让我们俩意识到了一件事，原来狼人的数量不止2个，人类才是外来者。情况显然出了点意外，林玉也只能暂时改变策略了。我也已经意识到了，毕竟昨天只有胖子给我投了票，加上我杀的夏月，现在的人类应该就只有这小胖子了。哟，都在这呢，真热闹，我老远就听到声音了，都在这干啥呢？冷静点，窃贼，虽然不知道你想干什么，但别乱来，我和你一样是狼人。什么？你也是狼人？我和鱼龙国都是狼人，信不信由你，反正别添乱就行。你把地痞杀了？哎，侦探哥判断错了，我俩之前不知道狼人有5个。地痞第1天说他是狼，第2天我看到侦探杀兽医，就觉得不对劲，跟侦探商量后把地痞杀了。算了，杀就杀了。现在看来人类就剩这宅男了，杀了他游戏就结束。你们都是狼人，这游戏没法玩了。不玩了，你们爱杀就杀吧。哎，
没用的，小胖子。5个狼人？错了，宅男，你还有队友，侦探就是你的队友，他根本不是狼人。你应该也很想活下去吧，小胖子。不过你既然选择帮我打掩护，那么新的演出即将开始。你凭什么说我是狼人？我有狼人武器，而你呢？你不用想着反踩我，我也有狼人武器。都有狼人武器，凭什么你就说我是人类而非狼人？方才窃贼说了，和你商议后误杀地痞。你明知狼人数量多，为啥让他动手？你别跟我狡辩，你昨天在会上故意像狼人的行为，我可不信你不知道。侦探，你是聪明人，别说蠢话。因为我真的觉得地痞是人类，他的武器是拿来钓鱼的。但我最初怀疑士兵和兽医是人类，便杀了兽医，验了士兵。谁想猜想有误，并且宅男太蠢，被教师忽悠的团团转。抱歉窃贼，我太自负了。他娘的，侦探哥，你这是害苦我。侦探，你这家伙确实很危险，你的话也太有欺骗性了。要不是我有决定性的证据，我还真要被你骗过去了。你有什么决定性证据？你那把匕首是兽医的，我在第一天做完第一个任务就在到处闲逛，恰好撞见他单独走进了杂物室。后面我进去发现了一个被打开过的狼人武器箱。别挣扎了，侦探，这个游戏人类本来就几乎不可能胜利，你能杀死兽医，射箭害死地痞，已经很出乎我的意料了。但有没有可能我确实是狼人呢？你是也无所谓，林玉，狼人有5个，无论如何我今天都会杀了你。还有什么遗言吗，侦探？通过这几天的观察，已经了解的差不多了。不过还有个漏洞啊，这次又输给你了。你说又是什么意思？我们见过吗？别管这家伙了，他可能是故弄玄虚。你到底想说什么？喂，宅男，你喜欢弹丸论破和名侦探柯南对吧？你喜欢新番会员 I 吗？你怎么知道？徐老师，你带的是毕业班吧？但班上应该有几个头疼的学生，而且你自己的孩子学业也很让你头疼，不是吗？你怎么知道？窃贼，其实我还挺喜欢你的。虽然你是小偷，但其实你也不容易，而且也没偷多少东西。我觉得你家里人确实对你太差了，死了这次，你很想出去以后好好做人吧？侦探，你为什么知道这些？就剩你这个漏洞了，所以发动今天的能力，探查玉龙国内心最深处的秘密。还有你，玉龙国，我一直都不喜欢你，不过你也挺惨的，你其实很放心不下你妈，是吧？尿毒症，即使换了肾，也需要你照顾。你他妈的，到底想干什么？大家每个人都有不得不活下去的理由，这点我很清楚。我很清楚你们都不想死，如你们所想的那样，这并不是我第一次进行这个游戏了。虽然你们无法保留记忆，但是这个游戏在我这里已经进行了10余次，所以我才了解你们，知晓你们每个人为何想活下去的理由。虽然不知道你说这些是干什么，但这是你用侦探能力得出来的吧？且不说现在是第3天，我如何知道你们4个人的秘密？说着，他便伸手从沉着的衣兜里掏出了那个测谎仪。测谎仪啊，前几次真是帮大忙了。听好了，我觉醒的并非是侦探，而是唯一职业。职业是玩家，能力是回到。我懂了，林玉，你们像明日边缘男主一样回到，然后回到过去重新再来一次吗？不错。这不可能，那这样岂不是你是必胜的了？所以我不信，至少他不可能随意回到，他这个能力的发动一定有某种限制，只需要在他发动回荡之前。为什么你还不回荡？你回荡的条件是什么？你为什么还不杀了我？有武器不用，是因为你很热衷于把人砸死吗？够了！砸在我头上啊，就像他妈你当初砸在你班长头上一样。老子要杀了你！等下，士兵，他的回荡条件可能是被杀死。来啊，阿果，你这个走私的叛徒，用走私的钱给你妈治病。你妈一定很骄傲吧？你他妈不许提我妈！怪聪明的呀，姚正义，你又猜出来了。不过下次希望你们能投票把我投出去，不然一次又一次的轮回太痛苦了。那么雨龙国，我们下次见。真是精彩啊！欺诈师。
竟然还能提前活动5分钟。哼，疯就疯吧，反正这个游戏就够疯狂的。随后林玉站起身来，便把每个人的信封收起来，便离开了会议室。不一会，众人也都一一醒来。欢迎来到我的游戏，羔羊们。你是这个游戏的主人吗？换句话说，你就是神吗？林玉没有否认，只是微微颔首，露出高深莫测的微笑。哼，我更喜欢被称呼为管理员先生。好的，管理员先生，能为我们讲解下这个游戏规则吗？装神弄鬼的，你到底是什么东西？把我们弄到这里，有什么目的？毛六先生，你来之前，难道没有看到那些足以让你理清楚现状的提示吗？你竟然知道我的名字？当然了，这毕竟是我的游戏，我不仅知道你的名字，还知道你觉醒了一项职业地痞。所以，管理员大人可以为我们讲解游戏规则了吗？哼，当然可以。虽然本不用强调，但因为刚才的插曲，我还是再说一遍。诸位都很清楚，你们已经死了吧？你们每个人都有十分强烈的不想死去的渴望，或许是因为自己的学生与孩子，或许是因为没看完的动漫，或许是因为想要重新做个好人，或许是因为重病的母亲，也或许是单纯想要活下去。总之，正是因为你们的渴望，你们才会获得参加这场游戏的机会。希望你们能够把握好这次机会。好了，废话不多说，我来介绍下本场游戏的规则。各位生前都有听过或者玩过狼人杀这个游戏吗？管理员先生，我有一点不明白，我记得我进入这个游戏之前，看到玩家的数量应该是7才对吧？为什么这里只有6个人？很聪明嘛，士兵，我很喜欢你的敏锐。恭喜您发现了本场特殊规则之一。本场游戏中存在一名觉醒了特殊职业的玩家，他觉醒的职业名为独行者，所以他并不会和你们在一起醒来。这个人会藏匿在这座城堡的范围之内。这个人的阵营是狼人还是人类？他的阵营和职业无关，同时他将不会参与投票环节。那他要是人类，岂不是相当于好人的阵营白白少了一票？哼，放心吧，这个游戏没有你们想象的那么简单的。管理员先生，那独行者的能力除了和我们不出现一术，还有什么吗？我只会告诉你们他的职业名称，他的职业能力是否公开由他自己决定，还有你们自己的职业能力是否公开也是由你们自己决定的。是吗？那我选择公开。哼，当然，士兵的能力是身体素质获得5倍强化。不是，为什么要多此一举？自己想公开自己的能力，不是随便说就可以吗？哼，我想士兵是希望以此来证明自己没有说谎吧。毕竟作为管理员，我不仅清楚你们的职业、能力、姓名等等个人信息，对这个游戏之中的一切布置和机关，我也了如指掌。不过，我给自己的管理员特权，也仅仅是了解这个游戏内的构造罢了。为了保证这个游戏的公平性，我是不会直接出手干预游戏进程的。我甚至都不清楚你们每个人的阵营身份具体是什么。随着林玉的发言结束，管理员的身份也在此刻骤然成真。整个城堡的平面图、各种机关和箱子的位置与信息，全部涌入他的脑海里。总算成真了。直接说自己能对这个游戏随意改变操作，那相信的程度确实还不够，但是只是得到整个游戏的全貌信息，还是做得到的。而对于林宇来说，在已经拥有了一个做事的管理员身份，游离于游戏之外，他其实就已经赢了大半了。此时再获得一个全图视野般的外挂视角，林玉觉得自己客观上十拿9稳，但有了上次的经验，林玉还是不敢托大。在座的每一个人都并不笨，而且正因为他们都对生有着近乎偏执的渴望，他们每个人也绝对不在乎杀人。哪怕是看起来柔弱的夏月，上一次游戏中被自己交薄身份的瞬间，也立刻抽刀就要捅死自己，所以还是要想办法速战速决。林玉思考了片刻后，脑海里又有一个新的想法成型。不过各位，我虽然不会直接出手干涉这场游戏，但是我依然会和各位一起活动在这座城堡里，而你们看到我之后，则是可以向我提出一个问题，例如其他人的位置、能力，甚至是杀人与否，或者是这座古堡里的机关物资相关的事情。不过问题是需要支付一定的报酬，我才会回答。我们需要支付的是什么？其他人的性命，你们每杀掉一个人，就可以获得一次问问题的机会。林玉话说到了这里，而场上的聪明人
已经瞬间从林玉的话语中推断出一个事实。换句话说，这个游戏不只是狼人能杀人，狼人只是会有武器优势，是吗？是的，你们这一批玩家比我想象的有趣太多，所以我决定再给你一个提示，并非关于这场游戏，而是整个死亡游戏的提示。游戏通关的条件固然是阵营胜利，但所有活下来的玩家将会平分任务奖励。任务奖励是什么？时间，亲爱的小姐，或者换种更容易让你们明了的说法，通关奖励就是你们的寿命。这场游戏过后，你们会复活，但是想要一直活下去，就要不断的参加游戏，而你在这场游戏获得的寿命将会决定你下次玩这个游戏是什么时候。本场新手游戏的通关奖励是7年。在场的人纷纷侧目，他们已经意识到了一点，哪怕是同阵营的玩家都可能挥刀向身边的人。哎呀，时间差不多咯，我建议你们马上开始行动，不要忘记你们的敌人可不只是身边的人哦，这座古堡本身也是会吃人的。在林玉的提示之下，这个游戏已经从阵营对抗变成了大逃杀，所有人都没有怀疑过林玉的话。这管理员所说的规则似乎对我更有利，先按他说的做，看能不能抓住机会了。游戏变成这样太可怕了，但为了活下去只能拼了。大逃杀正好适合我，谁也别想挡我的路。局势变得如此混乱，得小心应对，不能轻易相信任何人。怎么会变成这样？感觉生存的希望更渺茫了，但还是要努力活下去。这下完了，到处都是危险，我得想办法自保。随后众人看完日程表，径直地走出了会议室，所有人都和别人保持了距离。管理员的权限比我想象的还要强大，不仅有着城堡的全地图，还实时更新着人物和箱子。看来除了陈卓，大家都是去找狼人武器箱子了呀。这次大家的积极性可比以前高了不少呢。那么我也该去找最趁手的那件武器了。林玉随即走进了一间杂物室里，这有个看起来并无什么特别的人类物资箱子，但里面放的就是这个游戏里最极致的暴力代表。这就是上一次游戏中落到许秀美手里的那把枪。有了这把枪，即使再次面对鱼龙过，也有着自保的能力了。林玉再次看向了地图，而地图上面姚振野的名字和包六的名字重叠在了一起，就在1楼的另一端。即使你俩没同组行动，看来也蛮有缘分的嘛。片刻之后，姚振野的名字消失了，只余下了包六的名字。看来窃贼是无法战胜地痞的，是时候亲自去看看了。哎呀，这不是管理员大人吗？有失远迎啊！哼，你们这批玩家果然能给我不小的惊喜啊！哼，我真是没想到，这么快就已经有第一个人死了。那有没有什么首杀奖励之类啊？哼，理论上没有，但是你这么说了，送你个免费的消息吧。在你身后的厕所里洗手台下方有个狼人武器箱子，希望你能用得上。哎呀，你不是不知道我们的阵营身份吗？我是不知道，但是我可以猜测吗？动手这么快，而且看样子是你主动攻击的姚正业，说明你肯定来自一个本来就需要杀人的阵营。哼，在你看来，反正迟早都是要动手的，不是吗？哦。他转身走到了这个房间内部，果然从里面拿出了一个狼人箱子。包六也不避讳林玉，直接打开了箱子，从里面取出了一柄锤子。有点鸡肋，不过聊胜于无。我说，管理员大人，我是不是还有一次提问机会没有？哼，当然，你现在要向我提问吗？好，我的问题是，离我最近的另一名玩家在哪？林玉感知了下地图，便随口答道：目前这个时间点的话，在城堡中部1、2楼的旋转楼梯上，有兽医在那里。哼，不过他也在移动吗？包六眯起眼睛，凶光毕露。兽医吗？我明白了。好吧，这样也行，去看一下是什么情况吧。林玉看到了包六的尸体，他的脖子上有一道狰狞的伤口，手臂上也有2道划伤，眼睛瞪得很大，
就像是有点死不瞑目一般。原来是你啊，管理员大人。你好，请问你有什么需要问的问题吗？管理员大人，我能问一下吗？现在存活的玩家还有哪些？除你之外，还有独行者、士兵、教师、宅男。等下，刚刚教师死掉了。真是令人感慨啊！这次游戏只是开始了短短1个小时的时间，就已经死掉了这么多人。上次可是一整个白天都没死人呢。那么，兽医小姐，你的问题我回答完了，我继续去其他地方转转了。祝你好运。告别了夏月之后，林雨的下一个目标自然是鱼龙国。虽然哪怕有了手枪，还是不想面对鱼龙国这个士兵啊，但是该见总是要见的。毕竟枪里这发子弹大概率都是要留给他的。云龙国杀完许秀美之后，并没有立刻移动位置，所以林玉十分顺利的在3楼的图书室找到了鱼龙国。您好啊，士兵。是你啊，管理员，有什么事情吗？当然是看到你已经动手成功了，所以来问一下，你现在有没有问题要问？显然鱼龙国对于林玉主动找上门来这个行为有些意外，想不到管理员同志这么热心啊。至于问题吗？士兵，先别着急问他。你是那个兽医，你想干什么？果然，你确实杀了教师。你先别急着辩解，或者对我动手。听我说，我杀了地痞，而地痞刚才在1楼杀了窃贼，尸体被我找到了。那么现在场上只有你、我、宅男，还有这位管理员存活了。鱼龙国只是一瞬间就听出了夏月话语中最关键的信息。你的意思是，管理员也是玩家之一，而独行者并不存在？别演了，你根本就是独行者。这个游戏恐怕根本没有管理员。你是如何得出这个结论的？因为死人的速度实在是太快了，让这个游戏之前记载在信件上的那些堪称繁琐的规则都变得没有意义了。阵营划分、会议投票，甚至任务都没有什么做的意义了。因为这个游戏1天之内人就会死完，所以我觉得非常的反常。而这一切的源头都是这位管理员给出的提示，他的提示把这个游戏变成了一个单纯的在封闭空间内互相杀戮的游戏。换句话说，如果去掉这位游戏管理员给出的提示，你觉得我们现在是不是应该正常的在进行游戏呢？还有一点，我们进入这个游戏之后，其实这个游戏本身是很避免强调自己是个游戏的，哪怕是规则的说明，也都是依托于一封信件来完成的。但是偏偏这个家伙闯进来，还大摇大摆的自称游戏管理员，不是很让人奇怪吗？有一定道理，但是不足以说服我，因为只凭这些，不该这么笃定。很好，士兵，你很聪明，这些确实不是我如此确信的理由。我身为兽医的能力是与动物对话，在刚才我对这位管理员的身份产生怀疑之后，我与这里的动物进行了简短的交谈。我问了2个问题，其一是他们有没有看到这座庄园内除了我们6个和管理员之外的第8个人，答案是没有。其二，我问了游戏开始后管理员的行动，他最开始直奔了1楼的一间杂物间，打开了个物资箱子。若他是管理员，他为什么要开物资箱子呢？如此一来，确实让我有点怀疑管理员你可能就是那个所谓的独行者。只是我很好奇，你为什么会那么了解我们？他倒也未必是独行者，了解我们的个人信息很可能是他的职业能力，亦或是这家伙并非是新人玩家，所以有些什么独门方法吧。那么你的建议是？我们一起来试着挑战下管理员吧，毕竟他的目的好像是我们所有人最好都在第1天死完呢。真是精彩的推理啊，夏月，你真是超乎我的想象，我真是小瞧你了。谢谢夸奖，管理员哥哥。但说实话，我也只是太想活下去了。是吗？那做到这一步，其实还远远不够的。因为推理虽然精彩，这场游戏的底色，终归还是暴力。现在将军了。林玉迟迟没有开枪，显然林玉自己清楚，他不开枪是因为没有子弹。为什么刚才做出推理和判断的是我，你却先开枪打死了士兵呢？这个嘛，因为我感觉他可能被你说服了。他的职业士兵和现实中的经历决定了，只要他可能对我有敌意，那么你们2个之间击杀他的优先级就会无限高。哪怕我能确定你是100%对我有敌意的，我也依然会先杀他。
所以我这是被小瞧了，而且你这是变相承认了吗？你确实不是管理员。没错，我的确不是管理员。真是被摆了一道，不过你为什么还不杀了我？哼，该不会是你这把枪只有1发子弹吧？哼，手枪的子弹数量有限，这个不是理所当然的吗？你要不要赌一下，赌我的枪里没有子弹？老实说，因为你迟迟不开枪，所以我反而有点怀疑了，你是不是真的只有1发子弹？因为你完全没有任何理由让我活到现在，哪怕是基于好奇心，我如何看透了你的伪装，方才我已经也把理由全部陈述给了你，所以我现在怀疑你的枪里只有1发子弹。哼，你的推理果然很精彩，夏月，你确实太出乎我的意料了。哼，但是很可惜，你的推理只对了一半。这把枪的子弹确实不多，但是数量不是1发，而是2发。哼，我只是在纠结，这1发子弹究竟是留给你，还是宅男？我不信，你的手枪应该也是某种道具，这种道具里的子弹数量要么是满的，要么是1发，而2发这种数量实在是太奇怪了。果然有第2发。虽然嘴上说着不信不信，但其实你很相信我有第2发呀。不过这也不怪你，毕竟你遇见了我。恭喜您通过了谁是外来者游戏的胜利，正在为您结算本次游戏奖励。您已获得基础奖励7天生存时间。鉴于本场游戏的表现，已获得评价掌控全局，获得一项额外奖励。额外奖励，您可以选择本场游戏中的一个非专属道具作为您的奖励。哎呀，我操！怎么是7天呢？管理员大哥，说好的7年呢？哎呀，我之前只是为了不让你们太绝望，所以撒了个善意的谎言。7天的时间只够我继续往下看1集的呀，这能不能再宽限一下呀？抱歉，虽然我是管理员，但我也只是个有特殊身份的玩家罢了，没有那么高的权限。与其说是神，我只是神的代言人罢了，不然我也不会和你一起出现在这结算空间里。管理员大人，那你的余额会多一点吗？我获得的时间是你的2倍，这个竟然还挺难成真的。除了这个，我还能额外获得10个游戏中非专属的道具。10个？是的，其实只要你在游戏里表现出色，获得特殊评价，你也能得到道具的奖励。是这样啊？相信的程度不足以支撑成真啊，不过差的不算很多。刚才开玩笑的，其实也没有10个那么多，只有6个。我去，那也可以了。管理员大哥，我是觉得你挺牛逼的。还是差了一点点，其实也不是无条件获得，我只是身为管理员，能在获得奖励时可以获取双倍的奖励罢了。原来如此，游戏管理员真是个了不起的职业呀。不过我觉得哥你能被神明选中，也是因为你也很强。等下，按照管理哥你的说法，这片结算空间应该是所有的通关玩家都在这里，是吗？没错。那为什么不见其他人？他们都死了，因为我补充了特殊规则，所以他们忍不住互相残杀了。而最后2个人恰好是同归于尽，所以这游戏结束得很快，而且只剩下了1个通关玩家。连那个独行者都死了？没错，那个独行者被兽医杀了，一刀见血封喉。祝你接下来好运，重活一次，可一定要珍惜这来之不易的机会啊！也就7天呢，哥。话还没说完，2人便回到了现实世界。距离下次游戏最晚开始时间6天23小时59分。虽然时间猜错了，但确实，这个死亡游戏真的还有下一场，也足够紧迫的。是时候搞清楚那个杀了我的神经病到底是什么人了。欢迎复活，亲爱的学长。那位将我杀害的学妹早已料定我会复活，她知道死亡游戏的存在，并且很确信我会从这个游戏中复活归来。看来我只能应邀了。周三20点
江城上南区长明街940号。不过今天是周日，而且是刚过了0点的周日，换句话说，距离卡片上的时间还有接近3天整。这段时间足够我做很多事情了，但现在最重要的是该回去睡觉了。小林又自己练到这么晚啊？是啊，大爷你也早点休息。哦对了，大爷你有看到个穿得跟鬼子中学生似的插俩辫子的女孩吗？我就随便问问，麻烦您了大爷。林玉躺在床上，不消几秒钟就进入了梦乡之中，一夜无梦。次日清晨7点钟，林玉准时睁开了双眼。昨晚又没吃晚饭，晚上回来收拾你。还是老老实实吃掉吧。随后林玉又骑车来到了学校，虽然是大二，但林玉恰好今天是没课的。哟，我亲爱的头牌，今儿个来的也挺早呀。这看起来最多1.5米的女孩名叫沈冰淼，今年大3，是林玉的学姐，也是话剧社的社长、编剧和导演。社长，我有事情拜托你。这可真是奇怪啊，你竟然会主动找我帮忙，这是什么事情呢？我亲爱的王牌。我想要找一个人，她可能是大姨的学妹。这种事啊，你应该发表白墙啊。首先，我结果要的比较急，其次，我怀疑她也可能不是我们学校的，所以这事儿一般人干不来。我明白你的意思了，真是为难人啊。不过我答应你了。谁让你是我的王牌呢？我们走。现在吗？不等他们排练吗？排练过很多次了，不差这最后一回。在我看来，主演的状态最重要，所以先帮你解决问题。林玉找上沈冰淼是有原因的，她虽然热爱话剧和剧本写作，就读于传媒大学，但是她念的专业却是数字媒体艺术。曾经为了宣传话剧社的新剧，入侵过学校的教务系统，所以林玉希望她帮忙找到那个女生。所有大一新生的学籍档案。谢了，社长。随后林玉查看起来，但并没有发现那名女生。没有啊。看你的样子，好像真不是在找喜欢的学妹。估计也算是在找袭击者吧。有没有可能是男生？毕竟你刚才只看了女生，说不定是女装大佬。不，那种体态和面部线条，绝对是女生。而且如果真的是长成那样的男生，恐怕早就全校闻名了。好吧，那要不我帮你用别的手段查一下。算了，社长，如果沈冰淼真的追查下去，怕是会惹上一些麻烦，毕竟事关死亡游戏。不用担心，社长，这只是件小事。好吧，我相信你，谁让你是我们话剧社的王牌呢？而正如林玉承诺的那样，似乎已经完全忘掉了心中的心事，状态保持得十分完美，并持续到演出结束。社长，那我先走了。王牌，我们还有答谢和互动环节呢。就说我肚子疼吧，主演身体不适，依然还坚持表演完整场，但是实在无法出来答谢观众了。我相信大家都会理解的，不是吗？你给我回来！得了，就按他说的办吧。希望那些冲他来的粉丝别太生气吧。江城上南区长明街940号，虽然现在时间不对，总归是要提前去踩点看看。姐，晚上不回家吃了，社团也聚餐。好呗，好呗。937、938、939、940号到了。不太对，虽然外面残破陈旧，但是里面所有的桌椅摆放整齐，地面也一尘不染，就好像刚刚被人打扫过一样。我看到你了，小老弟，别躲了。集会的时间是后天晚上，你来的有点太早了。什么集会？我不知道。第一次来，算算时间，确实是这批新人找到论坛的时间了。论坛？我不明白你说的什么，我是路过这里的。小伙子，且不说你这鬼鬼祟祟来踩点的样子，和我见到的大部分新人一样。作为老手，我提醒你一下，我们这些参加过死亡游戏的玩家，是不可能对普通人透露死亡游戏这4个字的，连暗示也不行。只要冒出这个念头，你接下来说的话都会被卡在喉咙里。我能如此顺畅地跟你畅聊，
就证明了你确实是玩家。哼，玩家和玩家之间本就是对立关系吧？你都对我不提防一下吗？嘿嘿，小伙子，看来你的新手副本是对抗性质的。玩家和玩家在现实里是很少有对抗关系的，大家命都是捡来的，何必在游戏之外还要打生打死呢？俗话说得好，和气生财嘛。那你发誓不会伤害我？发誓。行吧，我对你没有任何恶意，也完全不打算伤害你。不能完全放松警惕，毕竟还存在一种可能性，那就是眼前的男人也在用真话骗人，虽然可以忽略不计。哟，你这新人还怪俊俏的，而且只花了1天时间就找到了论坛，解开了谜题，锁定了集会地址，甚至还知道提前过来踩点，真是后生可畏啊！我真的完全不知道什么集会和谜题。那你是怎么找到这里来的？有人给了我张卡片，上面留下了这里的地址。真是奇了怪了，这人怎么会把集会的地址就这么交给你一个新人？难道是什么组织拉拢你吗？但是这种奇怪的拉拢人方式……所以这集会到底指的是什么？好吧，新人，虽然不知道你的底细，但是既然你连这些常识都不知道，我就给你解答一下吧。反正这些你只要找到了论坛，也都可以在上面找到答案。现在我免费告诉你，也当是我卖你一个人情了。你把这事情说得这么一文不值，真的是想让我欠你人情吗？真诚才是我的必杀技。总之，我先问你个问题，菜鸟，你觉得衡量一个死亡游戏玩家的实力的标准是什么？实力标准？是职业强度吗？这有关系，但对多数人而言，职业强度只是一小部分，副本不同，职业强度非绝对。难道是通关的游戏副本数？这不算错，但并非硬性指标。混7、8个副本的未必强过2个副本的新人。对新人来说，衡量指标只有一个，就是道具数量。小伙子，你手里的枪就是道具，首个副本就会强力道具，运气不错，实力想必也不凡。所以这些道具在玩家间能交易流通吗？集会难道是玩家交易道具的地方？新人，你真敏锐，一下就明白。不错，这是江城最大最靠谱的线下集会点。江城的死亡游戏玩家再次交换游戏内可交易道具。交易用钱？交易很自由，可以用钱。毕竟有人游戏强，但现实不如意，想借此改变生活。但多数人喜欢用论坛点数交易。论坛点数？那论坛不只是讨论攻略的网站吗？你还真是什么也不懂的新人呢。这样，你加下我的联系方式，我发你论坛。行了，小伙子，安装包发你了。你安装好了，邀请人填我的信息，回去论坛上自己看吧。集会是后天，别在这杵着了，被别人看见你跟我说话，可能会惹火上身。和气生财大哥，你很多仇家吗？你要是多过几个副本，你也会有仇家的。怎么，你在新人副本里没遇到结仇的人吗？赌桌上都没有亲兄弟，这种以性命为筹码的游戏，人和人之间互相记恨上，实在是太容易了。游戏里死掉的人，应该没可能再度复活了吧？当然，死亡游戏是最后的机会了，所以要好好珍惜啊！我是很相信缘的，你今天来到这里见到我，也是一种缘分。希望后天的集会和下周的集会，我还能看见你吧。我也希望如此。什么情况？痛。小玉真是出息了，连着2天过了11点才回来。姐，饶了我吧，我昨天是排练，今天是聚餐。放屁！我刚才在店里遇到你们社长了，他说你们社团根本没有聚餐。现在都学会撒谎了是吧？还拿把枪，你是打算崩了我吗？社团的道具我带回来找手感的，刚才姐你从黑暗里跳出来，吓了我一跳，拿出来给自己壮胆的。好吧，那你今晚到底去哪儿了？虽然想如实说来，但确实像是被什么堵住了一样。这次演的角色九死一生的，入戏有点深，所以骑车去江边散了散心，怕姐你担心，就撒了谎。随后两人便回了自己房间，而林玉则是在床上继续研究论坛，便又有了一个大胆的猜想。明天该去寻找一下宅男，来验证下我的猜想。社长，帮我个忙。不来社团还想指使我？昨晚你姐还说你去社团聚餐了，拿我们当挡箭牌是吧？是不是鸡姐想你要了？说话。林玉，你真是个腕儿啦，直接开始私联粉丝谈恋爱了是吧？
话剧社不是你约炮的跳板。帮我查个人，陈卓兰，高中生。哎，听口音可能是江城人，喜欢看动漫，标准的宅男。能帮我把他核出来吗？这高中生得罪你了？对，打游戏把我坑了，然后把我信息开出来了，我要反制一下。但我水平不够，只查出来他真名是陈卓。明白，我最烦这种打游戏坑了人还开盒的了。看我给你制裁他。随后，沈冰苗把调查来的资料发给了林玉。你要怎么收拾他？需要我帮你黑了他账号吗？不用，我看他就是江城人，准备线下真实他。既然在江城6中，那就省去很多麻烦。没想到这小胖子成绩还可以啊。你好，同学，请问高2、5班在哪边上课？我们就是高2、5班的，请问您有什么事情吗？你们就是高2、5班的，那太好了，我是陈卓的哥哥，我来给陈卓送点东西。哎，陈卓的哥哥吗？好吧，是表哥，请问他在哪里呢？他刚才被班上的几个男生带着去1楼的厕所那里了。你小子能耐了是吧？让你去买瓶饮料，怎么这么多事儿呢？真不懂你在拽什么呀？喂，住手！老师，我们闹着玩呢。你们哪个班的？陈卓，你还好吗？管理员大人，您怎么找到这里来的？我是管理员，当然有我的法子了。为什么不反抗？反抗也没有用啊！我实际上就是打不过他们4个。管理员大人，您长得帅，估计成绩也好，肯定不理解的。要是我得到了士兵的能力，那肯定就直接反抗了。但是可惜，我的职业只是宅男。当然，有职业肯定比没有强。我现在挨打之后回复速度也变快了。死亡游戏给你的力量，不仅是只有职业，还有道具。如果你有强力到足够让你获得巨大力量的道具呢？那我都有道具了，还能让人给欺负了？很好，这个是道具甩棍和道具敏捷药剂。管理员大人，这是干什么呀？这是我身为管理员送给你的，你看看能不能用，应该会带说明出来。去吧，陈卓，现在你已经拥有了力量，去做你想做的事情吧。竟然还是蓝莓味儿的，还怪好喝。以前是不跟你们一般见识，今天实在是忍无可忍了。以后见到我，建议你们避着走。虽然最开始的目的是为了完成欺诈，但从结果来看，还算是做了次好事啊。既然能力可以在现实生效，看来这机会还非去不可了。除了陈卓，还得找点其他纯良的玩家。不要在里面打斗，摆摊自己找桌子坐下就可以，标签不许弄丢，否则会被清退离场。老板，你这工具箱怎么卖？一口价15点。我靠，你怎么不去抢？我是学生，能便宜点吗？哈哈，你是畜生都不行，这招对我没用。随后林玉也开始售卖，由于价格实惠，引起了玩家们的争抢，最终还是大亨出来平息了该事件。又见面了，孩子，您果然认出我了。一开始还真没认出你来，但是你小子太愣头青了。这甩棍道具在江城起步价30点，你直接拿10来根出来，还报价10点。瞧你吓的吧！放心，既然你看我论坛，应该知道了，我大亨能称霸的负责江城的线下集会，人品肯定是有保证的。就算人品没保证，我也不贪你那3瓜2枣。钱转过来了。哼，7万元，您这说给就给了。这里面还有7500新钞，你拿着回家点账也舒服。谢了，你看人还挺准的。那我就先回去了，实在是谢谢您的帮助。所以这到底是为什么呢？老大，您为什么对这小子这么器重？虽然新人一口气拿出这么多件道具很罕见，却也不至于您如此重视吧？我能感受到这小子身上有一种气质，一种和我很像的气质，他的未来不可限量，是块值得我投资的璞玉。别扯淡了，老大，搞得你好像很会看人似的，到底是因为什么？好吧，
昨天这小子来的时候，给我出示了一张写着我们这地址的名片，我看了下，应该是心理学会的手笔。他是被心理学会选中的人，而且恐怕是最高级别的那种选中。心理学会？哼，那岂不是说这小子只要不夭折的话，至少会达到3阶的水准？不错，而且他的职业恐怕也不会太弱。不错嘛，林玉，不愧是被我们选中的人，不仅顺利通过了第1个副本，而且竟然还在第1次拍卖会里就出了这么大的风头，你的潜力果然难以估量。你是什么人？我是谁不重要，不过我可以告诉你，我和把你送进死亡游戏给你留下名片的女孩来自同一个组织，心理学会。心理学会？所以为什么之前要杀掉我？杀掉？不，我们的目的才不是让你死，而是让你加入死亡游戏。因为根据组织的评估，你很有潜力，不出我们意料，你果然被选中，而且还顺利通关。组织一直致力于寻找有潜力的人，那些有能力在这个游戏里取得非凡成就，却还没能加入这个游戏，我们绝不容许让他们浪费自己的才能。真是一群神经病，难怪论坛不让你们访问。论坛？呵呵，不过庸才抱团取暖的地方罢。好了，我们时间也不多，为了防止被庸才打扰，我还是先把任务完成一下吧。那么，尊敬的林玉先生，你觉醒了什么职业呢？哼，我凭什么要告诉你？因为这也是进一步的评估，你最好配合我们，否则的话，就只能我来逼问你了。是吗？那我倒是很期待你要来试试看。你好像不是很怕和我正面战斗，砖头打匕首可不占优势，而且你还不知道我的职业吧？你的职业是什么没关系，因为我觉醒的是士兵。不可能，你的现实职业与经历和士兵几乎毫无关系。我们调查过你，你是一名大学生。哼，看起来你没上过大学，你不知道大学要军训吗？看好了，白痴！哪怕你拿着匕首，也不可能比得过士兵给我带来的加持。既然你刚才承认了，你和杀死我的那个家伙来自同一个组织，那么我找你报仇也是合理的了。该报上你的职业了，否则就别怪我逼问。那就告诉你吧，虽然你的职业是士兵，不过组织派我来接触你，自然是因为我的职业也足以应付这种情况。在下的职业是忍者，所以告辞了，林玉。今晚倒也不算是一无所获吧，至少知道了杀死我的人属于心理学会。哎呦，我认你个祖宗板，走路没长眼睛啊，怎么还撞人呢？丫头啊，我站的没动，那是谁走路不看着动？那你大半夜站马路中间也不对，这里还弄这么多烟，根本看不见呀。呀，行了，是我没看路，对不起。你还跟着我干嘛？我都道过歉了。我没跟着你啊，我也要往这个方向走。你别过来，跟我保持距离啊，我可不好惹。我的职业很强力的，我可是士兵。哼，行，我和你保持距离，你先走。嘿嘿。钥匙没了，并且这车也不是我的车。骗你的，我不是士兵，是窃贼。嘿嘿。还真是被人看扁了，先是忍者，后是窃贼。今天晚上啊，竟遇到一些老鼠了，可别让我在游戏里面逮到你们。哼，逗你玩的，车子还你。这人怕不是有什么大病吧？这车锁也不是我的那把。嘿嘿，我黑你个头！还好我技高一筹。随后，林玉便匆匆忙忙回家了，不料还是被姐姐逮住了。林玉，今天已经是正事儿，老姐，我去赚钱了。怎么不早跟姐姐说？再说了，我不是不让你打工吗？就是因为怕老姐你不让，我才瞒着你的。放心吧，不累，就这几晚上挣的快钱。哎，晚上还挣了快钱？林玉，你不会是去干什么男公关之类的了吧？我告诉你，你可要洁身自好。想哪去了？姐姐，我去干什么男公关啊？我们学校有个学长拍短视频，我去客串了2把。哎，这是他给我的出场费。真有这种好事啊？
这种事你跟我说，我肯定会答应的嘛。我又不是完全不通情达理。我拍了一晚上，有点累了，我先回去睡了。哎，总算是在姐姐那边蒙混过关了。不过这些都是小事，当务之急还是死亡游戏。随后林玉便继续查看起论坛。很快，一晃4天的时间过去了，游戏再次降临。距离下次游戏最晚开始时间已不足24小时，请于今晚0点之前寻找到一处深度超过50公分水域，将自己完全没入其中，等待进入游戏。还好不是很苛刻，不然还得非得是。即将加入游戏，游戏名称到层面，游戏名称智力问答，通关条件解开必要的谜题。本场游戏玩家人数5人。这是一间面积和教室差不多大的房间，在墙壁的最上方和最下方都有着方形的空洞，上方的空洞在缓缓地流着水，而下方的空洞则是在排水，但很显然，排水的速度大于注入水的速度。这俩人好像是认识，而且关系过分亲密啊，很可能是情侣，保底是个暧昧关系。真是现世报啊，来得快啊！没想到还真让我在游戏里遇到你了。哎，喂喂，你不要过来啊！这个副本看提示就知道，很大概率是合作类和解谜类啊，我们没必要打打杀杀啊。哼，我知道，但是解谜类断了腿也不影响吧？哎，你别过来啊！咱俩真打起来，还未必鹿死谁手呢。哼，又想跟我装士兵是吧？你以为我不知道你是窃贼？我哪敢啊！再说了，就算我是士兵也没用，你不也是吗？但是别以为士兵就可以为所欲为，我这把刀很锋利的。是吗？你刀有这个好使啊？哎，大哥，我错了，我就是开个玩笑。最后自行车我也还你了呀，那锁甚至都没难倒你，我可以远处都看见了，你哐哐一下子就给那锁砸开了。小伙子，我听出来了，你好像和这个小女孩现实里有点矛盾。她恶作剧锁了你自行车是吧？唉，依我看这小女孩确实顽皮，但是也不至于你在死亡游戏里跟她大动干戈，尤其这还是个合作游戏，没必要为了志气让自己也危险，你说是不是？但是你为什么要对我进行恶作剧呢？你是哪个组织派来试探我的？天地良心，绝对没有。那到底是为什么？快说。我就是那天去集市卖道具的，我上个副本辛辛苦苦弄出来2张加速符咒，原本想卖个好价钱，结果到了以后，有玩家跟我说定价太高了，刚才有个人一口气卖了10来瓶比我这个效果还好的敏捷药剂，然后没想到走在路上还真遇到你了。当时你在和一个忍者对峙，我看时机很好，一时气不过，就想着捉弄捉弄你来着。哼，行吧，真是小孩子心性。好啊，既然误会都暂时解开了，我们就来简单的做个自我介绍吧。毕竟这是解谜类的合作游戏，我们互相之间了解一下还是有必要的。你们可以叫我铁叔，这也是我的论坛 ID。我的职业是工匠，目前已经通过了10个副本。工匠能够增加使用各种工具的熟练度，提升对机械构造的理解，能力相当泛用的职业。我的论坛 ID 是4日，职业是医生，目前通过了6个副本。医生不需要任何道具、药物，也能无条件进行每天1次治疗的能力。我的论坛 ID 是8号，职业是学生，目前也通过了6个副本。学生在游戏副本内出现可交涉的非玩家对象时，学生能有1次大幅提高成功率的机会。你们2个好像是一起的吧？组队进来的吗？是的，我们用了组队道具。虽然已经知道你俩是士兵和窃贼了，但是还是自我介绍下吧。各位好，我的论坛 ID 是不忘，目前经过了3场副本游戏。窃贼随机窃取一个人身上的任意1件物品，每天限1次。我的职业是士兵，你们可以叫我九使。我刚刚通过第1个副本。哎，什么？你刚过了第1个副本？对呀，这有什么奇怪的？林玉兄弟，你刚过第1个副本，怎么知道论坛的？而且听你的意思，你甚至参加了你城市的线下集会。运气好罢了。有些人的话，说明这个副本难度可能不会太高。哥哥，欢迎来到致命问答。
我亲爱的玩家们，奖惩与抉择，请告诉我你的选择。大嘎，本场游戏由我来负责担任考核官，我将会给予你们问题和提示。嘎，本场游戏中共有3个房间。嘎嘎，我在每个房间设置了3个问题，2个奖惩问题以及1个抉择问题。嘎嘎嘎，奖惩问题回答正确会有奖励，回答错误会有惩罚，而抉择问题只有回答正确，你们才能进入到下一个房间里，答对所有的抉择问题即可通关副本。哥，以上就是本场游戏致命问答中的全部规则。这不是典型的泳池注水问题吗？只需要假设时间为 x 就可以了吧？这个问题的难点可不仅仅在数学上。你知道这个房间的容积、进水的速度和出水的速度吗？是啊，考核官，这些数据都是多少？不是能提示吗？这些应该属于提示范畴吧？嘎嘎，这不在提示的范畴内。你问的恐怕就是这个问题的难点。小学难度的数学题怎么可能会出现在死亡游戏？这个考验的应该是我们的估算能力。这大叔突然是在干些什么？我想应该是在用步距测量这个房间的长和宽吧。他是工匠，对这种事情应该在行。请问，最后的答案要精确到分还是秒？这应该在提示的范畴内吧？嘎嘎，我想想，那就这样，给我的答案误差控制在5分钟以内就好。根据我的估计，这个房间长应该在9米左右，宽应该在6米左右。层高嘛，结合这个数据，层高应该是3米左右。那我知道了，这间教室的容积应该在162立方米左右。接下来只要知道排水和出水的速度，就可以计算了。每个出水口的速度如果是均匀的话，我们可以找个容器接住单个出水口流出来的全部水，这样通过它灌满容器的时间，就可以推算出哪个出水口单位的时间。不用那么麻烦，虽然允许有5分钟的误差，但是你估算的数据越多，最后误差就会越大。大叔，我只问一句，你确定这房间高是3米吗？误差能控制在10公分以内吗？虽然高度没有那么好测算，但是根据我的经验来看，这个比例差不多就是3米。干工地这么多年了，我的眼睛就是尺。我这把美工刀是标准长的15公分，它贴在墙上，刀尖抵住水面，刀身与墙角卡死。那么只需要计算一下水完全淹没这把美工刀所需的时间，然后再乘以20，就是大概所需的时间了。把这个问题转化为水位上涨的速度，真是好主意。我这里有一块怀表，这是我拿到的道具，用这个来计时吧。原来如此，只是这样的话，就能估算出一个较为准确的时间了。原本以为是数学题，没想到跟脑筋急转弯一样，让这窃贼出风头啊！说话注意点，别老是这么好面子乱说话。这么简单的数学问题，不可能出现在死亡游戏中。最开始大家以为这个问题的难点是估算各项数据，但是当这一切的数据简化为了水位这个简单的指标之后，再加上乌鸦人允许的5分钟的误差，那这个问题未免太过简单了。并且这个乌鸦人很显然没那么简单，应该是有着很高灵智和独立意识的存在。所有涉及到回答规则的话语，他用了3种并不肯定和精确的语气。考核官，我想问一下，在你问出问题之后，我们是可以问你任意问题的吗？嘎嘎，当然，这就是我给予提示的方式。如果你问到了点子上，我就会告诉你相应的提示。果然，乌鸦人给予的回答绝对不是没有意义的。秋水，你在做什么？只是印证一些猜想罢了。大叔，你们先忙，说不定一会儿还得用你们算出来的结果。那么，我有3个问题，考核官。第一个问题，考核官，周围的4扇门是否和第一个房间的抉择问题有关？嘎嘎，是的，最后的抉择问题就是让你们从房间所有的门里选出一扇，里面有通往下个房间的大门。哼，那么考核官先生，错误的门后面是什么呢？嘎嘎，当然是无尽的虚空，掉下去就会陷入死亡。不过现在问关于抉择问题的事情，是不是早了些？
你第一个问题还没回答出来呢。哼，但这些和第一个问题真的无关吗？考核官先生，你似乎很擅长用真话说一半的方式来误导和骗人呢。我的第3个问题，你可以从下述问题中任选一个回答。您问题中所指的这个房间，究竟是我们身处的这个由4面墙、天花板和地板组成的封闭空间，还是泛指本场游戏的第一个房间？这些排水口是否和错误的门通往了同样的虚无空间？您所说的那些虚无空间是否算作第一个房间的范畴内？真是厉害呀，你这个玩家。上述问题我都可以回答，嘎嘎，答案都是一样的。是的，如你所猜测的那样。哼，喂，可以不用在那鼓捣你们的美工刀和水位了，答案已经很明显了。啊，酒水，我们也已经测出结果了，水位上涨了15公分，大概需要2分钟40秒。换句话说，大概时间应该在53分钟20秒左右。我们可以按55分钟说。不，铁叔啊，这个问题比起测算和计算，不如说是文字陷阱。说着，林玉把刚才自己的推理、提问和盘托出，全部告知了铁叔和其余3人。什么？虽然是这样，这不就说明我们差一点就被坑进去死掉啊？喂，这只是奖惩问题，就算答错了也不会直接死掉的，只是会受到一些惩罚罢了。哟，是这样吗？没错，答案就是以现在的排水速度和注水速度，无论多久，这间房间都无法被灌满。真的吗？酒水，你不是在骗我们吗？哼，我骗你做什么？这可是合作类型的游戏啊。我不知道啊，但是假如你就是丧心病狂、小肚鸡肠，对我怀恨在心，希望通过故意说出错误的答案来折磨我呢？你想象力还挺丰富，我要是折磨你，犯得着这么费力不讨好吗？我对着你腿哐哐来2下，不比什么惩罚都好使吗？那么我们的答案是，无论多久，这个房间都不会被水灌满。你们认同这个答案吗？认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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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嘎嘎，答案正确，恭喜你们获得了奖励。我将排除一扇错误选项的门。嘎嘎，下面还有第2个奖励。众人以为答对人压的问题就能获得奖励，而现实却是大水即将淹没房间。这算什么奖励？分明是惩罚。的确是个惩罚。虽然你们答对了第1题，但太慢了。作为奖励，我会增加难度，这样你们才会更快。哪里？你怎么能这样？事先都没说要快。要不我用能力让他把这些出水口关上嘛，至少让他把头顶的那个最大的关了。不必，能力留着更好。至少也是我们被第1个房间的第2、第3问难住了，实在一时间想不出答案，你则使用你的能力为我们争取时间比较好。哎呀，你们应该没有人不会游泳吧？我们在大学一起选修了游泳课。我也是会游泳的，早年就很喜欢游。这种水域漂浮起来还是没问题的。好了，总之先别浪费时间了。你既然也不喜欢浪费时间，那就说出你的第2个问题吧。嘎嘎，那么接下来是第2个奖惩问题。现在水流加大的情况下，你们也已经知道了，留给你们的时间不多。假设我接下来要分配给你们5个人、3个人，嘎嘎，插播一下，这些都只是假设的任务，你们不需要去做，所以伙伴们也不可能真的关闭。假设破解保险箱密码需要10分钟，找到挂锁钥匙需要12分钟，
而转动开关关闭黑色火板门需要15分钟。那么你们能否在火板门被关闭的时候，保证没有人被淹死？哪里？怎么又是一道小学数学题？酒水，这次的题是不是本质上也是一道文字陷阱题？我暂时不清楚，不过结合上一题的经验来看，这种可能性比较大。但是我们也不能就认为它一定是文字陷阱类型的题目，毕竟这个游戏出题很有可能会故意反其道而行之，利用我们的惯性思维，让我们认为这道题也有文字陷阱，但其实这会真是普通小学数学题了，也不是没有这种可能性。那我们暂时先把这个问题当作普通的小学数学题来解，在解的过程中若发现存在文字陷阱的可能性，再往那方面去考虑也不迟。人还是很难战胜自己潜意识中先入为主的观念啊。我们现在有5个人，但是这些任务需要的总人数却是6个。考核官，这个人数是必须严格符合的吗？有没有可能多一人、少一人也能做？只不过会影响到完成时间。阿哥，每个任务的完成人数必须不多不少。原来是这样，我还以为陷阱就藏在这里呢。如果按照这种算法，最快需要25分钟，1个人破解密码，3个人找钥匙，1个人待命，然后破解完密码的人立刻去跟待命的那人一起转动开关。25分钟吗？这个时间好像我们中会死人的可能性比较大。所以答案是一定会有人死掉吗？他并没有告知我们是要完成3个全部任务。我们如果先行去完成时间最长的关闭开关的任务，那么15分钟后火板门就会被关上，注水就会被停止。如果那种情况下算上闭气时间，我们很可能不会死人。说的有道理，这好像就是文字陷阱所在。不管对不对，至少国王的分析听起来有道理。要不我们就按这个作答吧，反正回答的时间太慢也会有惩罚。我觉得好像哪里不对，但我说不上来。不对，国王分析出来的这一切才是最大的陷阱。所以这个问题的陷阱并不在它的字面上，而是在墙上。无论是25分钟还是15分钟的时间，还是有点太暗了，这都是死人有可能，不死人有可能的范畴。所以答案不可能是这么不确定的时间。而且我很好奇，为什么你一定要用假设的任务形式，而不是真的出些任务让我们做？又被你找到关键了，嘎嘎。是的，保险箱里放着吸铁石和细线，钥匙则是可以打开开关上的锁。你还真是聪明过头了。所以想要关闭上方火板门的时间是10加12加15，足足37分钟。这个时间别说会不会死人了，估计我们中可能都不会有人活下来。所以我的答案是，我们无法保证无人死去。嘎嘎，那么恭喜你了，答对了第2道奖惩问题。本次的奖励是，在接下来第1个房间的抉择问题里，我将会在你们第1次作答后，打开这个房间里你们没有选择的一扇门，并且给你们一次更改选项的机会。嘎嘎，那么恭喜你了，来到了第1个房间的抉择问题。如你们所见，在这个房间有着不同颜色的门，只有一扇门通往下一个房间。嘎嘎，其余的门你们已经提前知道了，是通往无尽的虚空，坠入其中只有死路一条。你们所有人的答案依然要保持一致，必须选同一扇门，我才会带你们进入其中。所以请大家接下来做出抉择吧，说出你们想要选择的门的颜色。这是蒙题霍尔悖论，也叫做3能问题。你竟然知道这个？这又不是什么很高深和前沿的理论，我知道不是很正常吗？虽然偷了你的自行车是我不对，但是你也不能质疑我的知识呀。什么是3门问题？这个问题源自一档抽奖电视节目，和我们的状况完全一样。简单来说，就是一个人要从3扇门中选择一扇门，其中只有一扇有奖品为正确的门，另外2扇都是错误的门。当那人选择了一扇之后，门不会立刻开启，主持人会开启另一扇错误的门，然后询问他是否要更换门。这个问题的争论点就在于，换门是否会提升选到正确门的概率。时间紧迫，我直接说结论吧，答案是会。如果不换门，中奖概率是1/3，但是换了，概率是2/3。你的意思是，一会儿我们先选一扇，这个乌鸦人给我们开门之后，
我们立刻要换一扇。对的，这是一个概率论问题，数学界早有定论。你们想知道原因，我和酒水可以在下一个房间安全之后给你们解释。哎，现在就这么操作就对了。好吧，那我信你们一会。现在先随便选一扇，对吗？那我们选红色。行，就红色。行，就红色。哥哥，第一次选了红色是吗？很好，现在我开始进行提示。随后，在红色门对面的黄色门打开了，门后是一片虚无。虽然水位开始下降了，但巨大的水流推着几人向着黄门的方向流去。这奖励也够坑爹的！救命啊！救命啊！谢谢，谢谢，酒水，您真是大人有大量。虽然刚才动不动拔枪吓唬我，但是最后还得是您救我一条狗命啊！我只是觉得你罪不至死罢了。这点水现在冲不走你了。不行，再说那边的一对狗男女都没松手呢。你也知道人家是一对啊，咱俩又不认识。那我和你成一对也不是不行。酒水哥，我喜欢你。滚蛋，还贫嘴。这水流确实没事了，宁静真好啊。但是虽然水位下去了，我们还是赶紧换门吧。现在剩下的就是那扇蓝色的门了。是吗？我就是在思考这个，1/3的概率还是太高了。这毕竟是死亡游戏啊！我经历的8个副本里，甚至有个副本里还要所有玩家玩俄罗斯轮盘赌。没错，老实说，能有2/3的生还概率都已经不错了。但是这不像是这个致命问答游戏的风格。前2个问题是奖惩问题，而这个问题是抉择问题，有差别不是很正常的吗？是啊，我觉得还是尽早决断吧。有时候想要赢下游戏，就是需要一点勇气。别急着做决定，这种生死攸关的事情，不要干扰别人的思考。我明白了，这根本不是3门问题，因为其实供我们可选择的门，刚才在你开启黄色的门前是4扇，现在还是3扇，对吗？哥哥，是的，现在依旧是3选1。自始至终，这个家伙说的就是要从门里选择，但从没说是眼前的门。在这个游戏里，不需要概率这种东西。想用概率学中的3门问题，本身也是一种数学的写法。而这个游戏，至少这个房间里所有的问题的基调，都是用数学来掩盖陷阱。但只是这样还不够吧？万一这个门也是陷阱呢？那这才是需要运气的部分了。不过，既然这个门中有水流出，我想应该不是通往虚空的。而且，这个游戏副本的设计者应该不会让这个副本变得如此无聊，对吧？我选择头顶的门。哥哥，你们和他的选择是一样的吗？我也选择头顶的门。我们选头顶的门。那我也选择头顶的门。好的，那抉择已经做出。哥哥，欢迎各位来到第2个房间。本房间依然是有2个奖惩问题和1个抉择问题。哥哥，在本房间内，向我提问会被向特定的生物提问所取代，并且提问将会有次数限制，所以祝你们好运。哥哥，在这3座桥之中，只有1座能让你们安全到达对面，其中另外2座都会在你们走到中段的时候突然崩塌，让你们摔进无际虚空。而在你们面前的，则是真实和虚妄之神化作的乌鸦分身。哥哥，真实只会说真话，虚妄只会说假话，且他们2个都只会回答是否问题。你们有2次向他们提问的机会，来决定你们最终规划好的路线。这个我听过类似的，只需要问其中1只乌鸦。如果我说这座桥是安全的，那另一只乌鸦会怎么回答，就可以得到答案了。所以我们不管问到哪一只，结果都是一样的。你竟然能想到这一节？先看杂志看到的罢了。因为是3座桥，所以2个问题刚刚好。运气好的话，说不定1个问题就可以确认了呢。不对，这个问题没有那么简单。乌鸦，请问如果我问另一只乌鸦，最左边的桥是不是安全的？另一只乌鸦会回答是还是否？
为什么不回答呢？因为这不是是否问题，你要规范自己的问法。原来是这样，嘿嘿，我疏忽了，不好意思。如果我问另一只乌鸦最左边的桥是否安全，它会给肯定的答案吗？这是什么鬼啊？这就是他的回答吗？毕竟那乌鸦人从头到尾没说这俩玩意儿会回答是和否，他们毕竟是乌鸦呀。那你说怎么办？我不知道，但是我觉得还剩下一个问题的情况下，可以交给酒水了。酒水哥应该一开始就知道这两个乌鸦不太会说人话。你是怎么知道我猜出来了？从刚刚的提示，在意酒水哥你的聪明，所以我断定连我都隐隐猜到的事情，你不可能猜不到。而且我相信你应该想到破局的方法了，是吧，酒水哥？破局倒是称不上，但是通关的办法确实有。别因为他的话语乱了阵脚。虽然我们只有2个问题，但是别忘了这里有3座桥。在已知只有1座桥安全的情况下，那答案必然是2个相同，1个不同的。换句话说，接下来我们再随便选择1座桥提问，看看它答案是什么就可以了。如果2个答案一样，那么剩下那座桥自然就是安全的。竟然还能这样！要是他的答案和之前的那个不一样呢？那我也有办法，总之先问了再说吧。如果我问另一只乌鸦最右边的桥是否安全，他会给肯定的答案吗？真是遗憾呀，是不一样的。2个不一样，那就说明这2座桥里一定有座是正确的。50的概率嘛，这不是比上一轮2/3的概率还要低吗？那这是不是意味着这道问题也存在陷阱？不，很遗憾，我想这次的问题并没有陷阱，而是真的要我们从2个中选出一个。所以现在是真的到了碰运气的时候了吗？并非如此。第一个房间之内，我们所有人都要向他直接回答他提出的问题，但到了这个房间，我们需要的是用行动来回答。我明白了，所以这关比起陷阱，更像是让我们选出人牺牲，是吗？是的，虽然接下来确实要碰运气，不过要碰运气的只有1人。那谁要去做那个碰运气的人呢？这种事情公平起见，还是抽签决定吧。抽个锤子签，我把枪拿出来，就是想提醒你们一件事，由我来决定谁当这个倒霉蛋。好了，亲爱的窃贼小姐，该你发挥下你的作用了。随着不忘的探路成功，众人也来到了桥对面，而等待他们的却是新的5座桥。哥哥，恭喜你们通过了第1个奖惩问题。由于无人死亡，所以你们本轮的提问次数是5次。果然，在第1个房间，所有人都是整体；第2个房间则可以保持分歧，则是和人数相关。那接下来就得注意上网了。哥哥，这一轮的5座桥中，依然只有1座能让你们安全到达对面，其中另外4座都会让你们摔进无尽虚空。哥哥，这次在你们面前是3个伟大神明化作的乌鸦分身，除了真实和虚妄，还有代表变化的乌鸦，它可能说真话，也可能说假话。酒水，这次该怎么做？这里面竟然还有个可能说真话，也可能说假话的，这也太难了吧！但是问题数量仅有5。铁叔，你问中间那只，如果我问你左边的乌鸦是否为代表变化的化身，你会回答嘎吗？喂，如果我问你左边的乌鸦是否为代表变化的化身，你会回答嘎吗？很好，看来嘎的确可能是通用的。结合上一个奖惩问题，那至少最右边的乌鸦一定不是代表变化的那一只了。4月，你去问最右边的乌鸦，如果我询问你，你是否是代表虚妄的乌鸦化身，你的回答会是嘎吗？如果我询问你，你是否是代表虚妄的乌鸦化身，你的回答会是嘎吗？很好，接下来就简单了。8号，你去问最右边的乌鸦，最左边的3座桥之中有没有安全的桥？最左边的3座桥之中有没有安全的桥？不忘，你也去问他。可以了，我已经知道该怎么做了。乌鸦，最右边的吊桥是安全的吗？可以了，这只乌鸦代表真实，而嘎代表否定，这就意味着右边数第2座吊桥是安全的。不需要你问最后一个问题了，酒水。你还挺聪明的。不过，如果第1个和第2个问题之间嘎和嘎的意思反转了呢？
我觉得应该不至于吧。如果万一呢？这可是会死人的游戏。哎呀，你这不是还有一个问题吗？你用个问题确认意思变没变不就好了吗？但如果变了呢？如果变了，我就去烫一下左边2条路中的1条，不就完事了？哼，这可是你说的呀。乌鸦，左边数第3和第4座吊桥中，有一座吊桥是安全的吗？我靠，吓死我了！右边第4根吊桥确实是安全的。怪可惜的。可惜什么吗？比我2选1，你很开心吗？这次可是你自己做的，谁让你先自以为是的呢？而众人也都是保持着听不懂，算了，就这样吧。跟着2人安全的到达了对面。嘎嘎，恭喜你们又满员通过了奖惩问题，因此接下来抉择问题开始时将会有提示到场。嘎嘎，欢迎来到本房间的抉择问题。嚯，这就是道场的提示吗？这次的2座桥都能通往下一个房间，只不过一个能承载3人，一个能承载2人。所有人必须同时踏上2座桥，否则2座桥都会坍塌。你只有1次向我提问的机会，我不会回答能揭示哪座桥能承载几人的问题。那可不可以问你，比如我们3个人走左边那座桥，能不能通关之类啊？哥哥，这种问题我也不会回答的。我倒是想到了关于这个游戏的一种写法，我打算问一下，如果2边的吊桥走上的人数都是2人，剩下1个人已经死掉了，那吊桥是否还是会坍塌？如果答案是肯定的话，我会随机崩掉1个，这样4个人都能活。鬼才信你会随机啊！你100%是要崩掉我。哎呀，被你识破了。要不我先崩了再问吧。说实话，我觉得其实一边走2个，肯定不会塌的。别动不动掏枪啊！而且这个抉择问题很可能有陷阱。是吗？陷阱在哪儿呢？那个，你看，乌鸦人最开始不是说过了吗？在这个房间里，向他提问会被向特定的生物提问所取代，所以那里坐着的乌鸦人很可能不是作为考核官的乌鸦人，对吧？有道理，但那又如何呢？刚才他先是以乌鸦的形式飞过来的，这时候也意味着他其实是某个化身呢。而已知出现的3个化身，除却代表真实的，另外2只乌鸦都是会说谎的。如果这家伙是变化或者虚妄之中的一只，那他说的关于2座桥的问题，可能都不用相信。好像确实有道理啊。是很有道理，因为不忘说的是对的。这是我在第1个副本拿到的测谎仪，康才迪的响声就是他发出来的，这代表乌鸦人说的话就是假的，所以我们完全不用管这个乌鸦人说了什么，他纯粹就是来误导我们的。有这种好玩意儿，你不早拿出来啊？而且你知道他在撒谎，刚才不是纯吓唬我吗？怎么，允许你捉弄我，就不允许我捉弄你吗？好了，那既然他的话是误导，是不是证明这2座桥里面只有1座能通往下一个房间？这样的话，不是正好可以问他吗？不需要问哪座桥能承载多少人，只需要问他哪座桥能通往下一个房间不就好了？如果前面只有真实和虚妄2种化身，哪怕他说的都是假话也无所谓，但前面有变化这种化身，那就意味着他在可能是变化的化身的前提下，问他任何问题都没有意义。还能这样？那怎么办？难不成又是2选1？你什么意思？你没枪，你也想让我打头阵是吧？信不信老娘一刀灭了你？学生仔，打不过酒水，我还打不过你。我绝对没有这个意思，我一切听酒水大哥的安排。你什么意思？你还怕我真拿刀捅他吗？你不会真打算让我随机选1条吧？不，因为2条都能通往下一个房间。如果是谎话，那事实有可能是只有1条能通往下一个房间，同时也可能是2条都不能通往下一个房间。再结合最开始黑暗之中的考核官乌鸦人的声音，眼前这个每一句话都不能信的乌鸦人，应该也确实是某种提示。所以他在提示我们什么呢？考虑到上一个房间抉择问题的答案，我猜想一下。喂，我的刀。很像是那么回事吗？从我们这个角度完全看不到后面还有路不过很可惜，丢个东西就能听出来了。哥哥，那么你最后的选择是？当然是这条路了。那么恭喜你，答对了第2个房间的抉择问题。
欢迎各位来到最后一个房间。本房间之内只有一个抉择问题，并没有奖惩问题。大哥，只要答对接下来的问题，你们就可以选择离开这个副本了。不过，并不是所有人都能通过抉择。嘎嘎，请各位找出我话语之中的谎言，每个人都必须找出一个，并且解释为何你能知道那是谎言，否则就将接受惩罚。下面我将进行5条陈述。一，你们所有人都是诚实的，没有人在自己的称呼上做手脚。2，你们所有人都是相互信赖，没有人隐藏自己通关的副本数量。3，你们所有人都非常率直和为他人着想，没有任何人谎报了自己的职业。4，你们之间彼此认识的2人之间，没有人背叛过对方。5，你们之间没有任何人对其中任何一人产生过如果对方死掉就好了的想法。哼，真是有趣啊，简直都算是恶趣味了。我觉得第5句话肯定是谎言，请给出你的理由。一开始这位士兵就想杀了这个窃贼，中间好几次他也动了杀心。呵呵，理由不充分，请给你一定有把握是谎言的那一句。好吧，第1句话是谎言，我谎报了自己的论坛 ID。我以前的论坛 ID 是天宫，而我现在并没有论坛账号。加入了掠夺者的天宫。掠夺者被秩序禁止登入论坛的3个组织之一，和心理学会齐名。我在这个月论坛的新晋悬赏看到过你，你因为在现实里杀了5名其他玩家，正在被秩序通缉。所以说，就是因为这样，我才会瞒报啊。我虽然加入了掠夺者，但是合作解谜类的游戏里，我也不会滥杀无辜的。我倒是很欣赏你，酒水。老实说，你淡定的超乎我想象了。不，我只是一开始就是没把你当什么好人罢了。嘎嘎，你已经可以离开副本了。啊，我现在就可以走了吗？嘎嘎，当然。也好，省得我在这儿，大家都有些放不开。吓死我了！你害怕什么？我是个带着枪的士兵，就算他被通缉了，还能当着我的面把你们都杀了。酒水哥，就算你的职业和道具很强，但是那个天宫可是已经升阶的玩家，更是被掠夺者邀请加入的高手，打起来你可能很难占到便宜。又是升阶吗？升阶到底是什么玩意儿？是啊，悬赏他的信用点高达8000点呢。多少？你平时到底看不看论坛了？天宫可是最近热度最高的悬赏贴了。我说了，我刚过第1个副本。啊，你还真是刚过第1个副本啊！我都打算拿你来质疑第2条陈述是谎言了。你不信我的话，可以试试。倒也没那个必要。不过，这边的2位可要抓紧时间哦，不然我可要抢走你们确定的谎言了。乌鸦人刚才都说了，可不一定说所有人都能通过的。这5句陈述里，说不定有混着真话呢。我选4。有序，请陈述理由吧。这位男生要快一点，所以是你来陈述。你说吧，你到底有什么地方背叛了我？哎呀，对不起，去年期末周我跟你说我在图书馆通宵复习的那天，其实我去见了我的前女友。其实这件事我早就有些猜测了，只是没想到你那天真的已经到了背叛我的地步。对不起，阿瑶。哼，你不用假惺惺的道歉，你没有对不起我，你只是对不起你自己。不对，你好像也确实对不起我，帮你做过的期末作业什么的先不算了，光是在这死亡游戏里，我已经救过你多少次了。哼，即使是和我同生共死过，都比不过那个女人吗？就因为她长得漂亮，玩得欢，你也不怕得病？你不要污蔑她，而且那都是1年前的事情。只有1年前那一次吗？你好好想想吧，不要把自己都骗过去了。你早就知道吗？在这个副本之前，都只是猜测，不，也是一厢情愿的睁一只眼罢了。刚才你竟然还维护他，好，很好。那又怎么样？他本来也没做错什么。再说了，我会进到这个破游戏里来，还不是因为你那天非要出去旅行？这条命你本来就是欠我的。好，原来你是这么想的。是又怎么样？你就是个控制欲极强又缺爱的精神病。和你在一起，我从来没有感到过轻松。你只会一遍又一遍的贬低我、辱骂我。救了我又怎么样？我本来也没有求你去救，你还不是一样？刚才你也想回答第4条，你其实也背叛了我吧？不，我选第4条，
其实也是想到了去年图书馆那件事，以及上周你说去网吧，上个月你说高中同学聚会。不过比起通关游戏，其实我更希望印证那些事情的真假。哥哥，恭喜你，你已经可以离开副本了。滚吧！滚就滚！喂，这么放的家伙离开，真的好吗？无所谓了，他爱怎么样怎么样吧。别被情绪冲昏了头脑啊！你是孤儿吗？除了那个废柴男朋友，没有别的了吧？你俩是同学对吧？都是学生的情况下，你却觉醒了医生的职业，你应该是成绩很好的医学生对吧？难道你活下去不会比那个做什么都做不好、道德还败坏的渣男活下去要有价值吗？但是我也不知道剩下3条里哪条是谎言了。其实你知道的，四月姐姐啊，难道你刚才真的没有那么一个瞬间，在他维护那个贱人，在他指责你，在他不知感恩的时候，你难道真的没有动过一点这个念头吗？这里可是死亡游戏啊！我认为你刚才的第5条陈述是谎言。哥哥，那么请给出证明。你要干什么？谢谢你，不王小姐。这个理由足够了吗？真是精彩，非常足够，你可以离开这里了。你先选吧，你要选的应该是副本数量的一条吧？你看起来可不像是只过了3个副本。哎呀，被看穿了呢。刚才实在是有点没忍住，毕竟我很讨厌渣男嘛。你的演技很好，我差点被骗过去了。那你隐瞒自己副本数量的意义是什么？只是我的行事风格罢了，毕竟我的职业是窃贼嘛。对于我来说，向别人示弱反而更有利于我发动能力哦。嘿嘿，不信的话，你检查下身上呢。又被我骗了，士兵。我偷的是这个了。刚才那家伙自曝自己是天宫，我当然就盯上他了。这东西可比你的手枪宝贵多了。你到底是什么人？通过了几个副本，接近我到底有什么目的？原来你的测谎仪还能用啊。当然，他每个副本能用3次，所以别对我撒谎，不然就算你可能比我强，我也会在这里和你殊死相搏的。哎呀，别那么紧张，我只是个喜欢找乐子的小女孩罢了。我也不是故意找上你的，我的确不是来自心理学会，也不是来自掠夺者的人，这点你可以放心。那你到底通过了几个副本？其实也只有12个而已了，区区3个月，而且我其实也不算强了，我的正面战力很弱。哼，好吧，我选择第2条，理由是刚才他亲口承认了自己通过了12个副本，和他一开始报上的3个并不相符。哥哥，恭喜你找到了谎言，你可以离开这里了。原来是这样，我竟然被你耍了，真是好耍啊！原来你根本不在乎我来自哪里，是不是别有用心？你只是想这么算计我吧？哼，当然了，你的演技虽然很出色，但是我还是看得出来，你虽然比你表现出来的要更有底气，但是，哼，你确实是来找乐子的。原来如此，看来现在我唯一的出路就是找出第3条为何为假了。我的职业真的是窃贼，也就是说，你隐瞒了自己的职业，是吗？不，我的职业真的是士兵，这就是最后这一关抉择问题的难点了。5条陈述之中，看似是每条对应了一个人，其实有1条是不对应任何人的，所以我必须要抢走一个人的钥匙。我不太相信哎，但这对你来说不是劣势很大吗？嘴上说着不信，但我的能力并未消失啊。虽然这只是我的第2个副本，但是资深玩家不忘小姐，我倒是想问问你，你经历了10几个副本后，还觉得这个游戏真的公平吗？好吧，你说的对，这个游戏确实不公平。不过好在我这人确实喜欢做事留一手呢。你很不错哦，士兵酒水，你这人太有趣了，希望下次还能见到你，不管是在外面的世界，还是在副本之中。你还能出去？当然了，你应该意识到了吧？这钥匙看起来只有1把，但事实并非如此。所以你才会撺掇对方杀了他？是的，因为如果一定要有人无法离开这个副本的话，就让那个无趣的家伙留在这里好了。再见了，酒水哥。
哥哥，你也可以离开了。哼，我什么时候说我要离开了？这已经是最后一个问题了。哼，不对，这是第3个房间的第1个奖惩问题。奖励可以选择直接离开副本，但是我不接受这个奖励，别再浪费时间了。你所有的鬼把戏、谎言已经被看穿了。哼，老实说啊，你的演技还不如刚才的窃贼。你真是比我想象的还要出色啊，玩家淋浴。你真是比我想象的还要出色啊，玩家淋浴。我很好奇你是如何看出来的呢？只是因为我的演技吗？老实说，不只是你的演技，还有你本身也在一直提示我们，所以我到最后都不得不故意抢走不忘的钥匙来误导他，让他的思维局限和聚焦在我该怎么出去这件事上。毕竟他也很聪明啊。那么我哪里提示你们了呢？在第2关之中，我们得知了嘎是代表否定的回答，而带有2个嘎的则是双重否定，表示肯定，代表真话。而来到第3个房间之后，你说这是最后一个房间，本房间只有一个问题是我只说了一声嘎，而这也和你在第1个房间里介绍本场游戏通用规则时可以对应得上。还有当时所有规则中的最后一句话，你先说了2声嘎，停顿了一下又是1声嘎，代表那句话有真有假。我倾向于前半部分是真，后半部分是假。嘎嘎，真是精彩的分析啊！虽然意识到嘎和嘎嘎的含义并不难，但是你竟然记住了我的每一句话。嘎嘎，很好，很好，我真是越来越喜欢你了。那么现在可以进行下一个问题了吗？嘎嘎，当然可以了。请听本房间的第2个问题。这个副本是由谁设计的？请说出他的名字。一个仙人板板开这种无理的问题是吧？可以。嘎嘎，你还是可以向我提问或者询问提示，不过我不会回答像是名字几个字包含什么音节之类的问题。我想问一下，你的名字是什么？嘎嘎，我拒绝回答这个问题。哼，果然你不只是本场游戏的考核官，你也是这个游戏的设计者。太让人惊喜了，林玉，你竟然一瞬间就反应了过来。不过这不算你通过了，你还是要说出我的名字。你的名字其实在本场游戏里已经出现过了，对吧？嘎嘎，没错，是出现过了，而且是全称。原来如此，真是有些失敬嘛，想不到我的面前站着一位神明啊。嘎嘎，看来你已经知道了我的身份。那么我是哪一位神明呢？很简单，第2个房间里那只代表变化化身的乌鸦能化作和你一样的形象，它是代表变化之神的那只，是吧？而你在这场游戏之中的表现也是又说真话又说假话的。没错，你真是太聪明了，林玉，快些说出你的答案吧。所以你很希望我的答案是变化之神吗？骗你还真难啊。是啊，玩了一整场的陷阱题，没道理这时候没有任何陷阱啊。还有理由呢？还有就是你自恋的性格，以及第2个房间里过于不太很严谨的奇异说法。你介绍2只和3只乌鸦的时候，用的说辞是2个伟大神明化作的乌鸦分身和3个伟大神明化作的乌鸦分身。说实话，这既可以理解为3个不同神明的分身，但是同样也可以理解为一个神明的3个不同分身，对吧？以你目前展露出来的性格来看，称别的神明为伟大，实在是有些不太符合我对您的观察。所以我的答案是，这个游戏设计者的名字是真实、虚妄、变化之神。精彩，这是真正的精彩，你真是敏锐的可怕。真实与虚妄与变化之神是我的名字。恭喜你答对了这个问题。我们进入下个问题，接下来的奖励是你能向我提出一个要求，当然我依然可以拒绝。对了，上个问题还有个更简短的答案。上个问题的另一个答案是林玉。初次见面10年前的我。10年之后我变成了神明吗？当然了，有了欺诈师这个唯一之一，再加上我的聪明才智，也是你的聪明才智，破解这个游戏成神并不很难。碍于细节，我不能跟你透露太多过程。不能透露太多细节，看你怎么说服我相信你呢？毕竟你之前可是一直都在骗人啊。
玩弄时间可是神明的专属，我能从10年后来见你，是因为我成为了神明。你不会以为一个唯一职业和6个人的相信就足以让你发动回溯之中能够玩弄时间的能力吧？还不是因为你是注定在未来成神之人，所以才能完成那个骗局。我还不是很信，你这要是真的，我这10年来到底在这个游戏里受到了怎么样的折磨呀？性格怎么变成这个鸟样子了？其实你只经历了一件事，那就是认识到你比大部分人都聪明这一点。其实我也蛮诧异的，我都快忘了10年前的我竟然这么缺乏自我认识。总之，现在到了抉择问题了。我知道你对我心存疑虑，所以没关系，你可以选择相信我或者不信我。如果你相信我就是未来的你，那你就选择跟我走向那边。我们进入最终的房间，我将会帮助你拿到成神所需的一切。当然，你如果不信我，那你也可以带着钥匙走门离开。我依然会给你足够的帮助，至少能让你在接下来的10几个副本里都不需要太过考虑生存问题。哼，那我会选择什么？你不是早就知道了吗？不，10年前我的第2个副本并不是致命问答，而是荒岛求生。我通过扮演渔夫活到了最后来着。这次进入游戏之前的提示确实是卡带了一下。神明是可以改变过去的，除了你最终必然会成神这一事实不会改变，一切都是可以改变的，就像是你的回溯一样。但是你这么做的意义是什么呢？改变过去也会影响未来，如果你变强的速度更快，我也会变得更强。总之我还是验证一下吧。我女朋友叫什么名字？你哪有女朋友？未来总有吧？没有。或者说你是会想找女朋友的人吗？回答正确，我现在相信你了。但是我要用一下我上个问题拿到的奖励，对你提出一个要求。咱俩谁跟谁啊？你尽管提就是了。我说，你可以别再胡说八道了吗？你还是不信我。哼，果然拒绝了这个要求嘛，真是倒反天罡了。上个副本我扮演神明，这个副本神明扮演上我了。我都没想到10年前的我这么多疑。我能说出你的职业，你在第1个副本里做到的一切，你的过去我也了如指掌。所以啊，你应该也知道我很热爱表演啊。哼，上集都说了，你的演技都不如那个博。我过了10年，演技就算没有长进，也不至于差到这个地步吧。好了，既然你不能停止胡扯，那就换个要求吧。你能不能把周围的雾气散了，再让我选择走哪边？我现在是真的有点佩服你了，林玉。果然啊，每个房间的抉择问题都是一个德行，真正的答案都不是表面给出的选项。我选这边这条路，这是可以选的吧？当然。恭喜你，林玉，欢迎来到倒悬之塔的最后一个房间。恭喜你，林玉，欢迎来到倒悬之塔的最后一个房间。这里叫倒悬之塔是吗？不错，这里就是倒悬之塔。不过这才是你的第2个副本，你恐怕还不能理解这个名字代表着什么。那我出去一定打听打听，这地方代表着什么。既然这里是最后的房间了，那说出你的问题吧。其实到了这最后的房间，应该算作是奖励关卡了。所以这关的3个问题，虽然答对了依然比答错了好，但是被问到的一瞬间，你就已经得到收获了，区别只是收获的多少罢了。哼，真的吗？我不信。你这家伙，虽然警惕是好事，但是你真的有点太警惕过头了。算了，你听到问题就知道了。那么林韵，请听第1题，你在死亡游戏之中的职业为何是欺诈师而非演员？这个问题的答案我有些拿不准，但是我想应该是和我的潜力与神明有关吧。职业大家普遍都认为则是和现实里的经历息息相关，但这只是最表层的部分，深层次的原因我想和这个游戏为何诞生有关。所以这个游戏里虽然大部分人觉醒职业是和自己的经历有关，大部分职业在一开始也分不出高低贵贱，但如果潜力过高的人是可能得到神明的注视觉醒唯一职业的。所以从一开始我的起点就和其他玩家不一样，这个欺诈师的唯一职业应该是你或者其他神明塞给我的吧。
回答基本正确，虽然有不少关键遗漏，最后的结论也错了，但是我能给出85分。结论错误，且有关键遗漏吗？这个就要你日后自行探索了。别太贪心，林玉，能在第2个副本知晓潜力和神明在这个游戏中的作用，已经领先其他人太多了。再这么下去，他们该抱怨了。好了，林玉，你答对了第1个奖惩问题，自然会有奖励。现在你可以向我询问一个某人隐藏的秘密，可以是任何人的任何秘密。哼，果然你第1个副本是全程在看啊，能选你吗？抱歉，我不是某人，我是神明。好吧，我想询问关于本场游戏职业为窃贼的玩家的秘密，他到底是出于什么目的来接近我的？我就猜到你有80%左右的可能性会问他。不过那家伙确实有趣，临走之前甚至试图从我身上偷走东西。我来告诉你吧，他是自由联盟的成员，为了替组织评估你是否适合加入自由联盟，所以才使用道具加入了这个副本。自由联盟？行吧，感情我这刚过一个副本，就被2个这么麻烦的组织给盯上了呀。和这3个上了论坛黑名单的组织还都邀请我了呀。好了，是不是该进入下一个问题了？可以，那么进入第2个问题。在本房间内，我告知你的全部信息里，有且仅有一句是虚假的，你知道是哪一条吗？哼，这下只能纯靠猜测了。我猜你给我打85分那句吧。哦，你的理由呢？我的理由是我觉得我的答案挺完美的，你肯定忍不住在内心给我打了100分，至少是98分。回答错误，但是你这个答案很有趣，所以我还是要送给你一个奖励。好吧，我现在有点相信这是奖励关卡了。那么现在是不是该进入最后的抉择问题了？当然，不过这次并不是选择离开的方式，而是选择你要获得的道具奖励。在我张开的手上有着2种能让你受益匪浅的道具，无论选择你面前左手还是右手中的任意一个，你都能得1样道具奖励并离开当前副本。现在请选择吧，要选我的哪一只手呢？哼，一只神秘，还看过《黑客帝国》呀？人类的娱乐作品我也略有涉猎。那道具就是胶囊吗？选蓝色，感觉搞不好会永远留在死亡游戏似的。倒也没有这种说法，2个胶囊都和你能不能离开这个副本无关。哼，连嘎嘎都不说了，是怕我发现你在这个房间里唯一的假话其实藏在第3个问题吗？无论选面前的哪一只手都不会获得任何道具，且无法离开当前副本，对吧？那你的选择呢？我选那只雕像的手。即使是最后也没骗过你啊，难怪了，你会拿到欺诈师这个职业。林玉，恭喜你答对了最后的抉择问题，这是你的奖励。从其中选择一个，其一名为趁之齿，其一名为狂之蛇。我能查看一下他们的效果吗？当然可以。趁之齿发动后，你的下一句既定事实的真话必定被相信。每场游戏中限定使用1次，使用3次之后，本道具将会消失。狂之蛇发动后，你的下一句可能实现的假话必定会成真。每场游戏中限定使用1次，使用3次之后，本道具将会消失。哼，怎么办？都想要啊。大哥，我拿到这个道具，能试用一下吗？你想2个都要，是吗？若你选择趁之齿，我可以让你试用1次；若你选择狂之蛇，则不能。没关系，趁之齿也够了。你要是给我狂之蛇，那我拿走这2样东西也太简单了。很好，那我来看看我会怎么做吧。对我也会生效。我在所有副本获得道具奖励时，都获得了双倍的道具奖励，这是我得到的游戏管理员的能力。原来如此，原来如此，你一开始就打的这个主意，对吗？就算我让你试用狂之蛇，你会选择趁之齿。当然了，毕竟区别还是挺大的。敢于这么利用生命，你真是第一个。我都怀疑你为什么会被死亡游戏选中了。你小子看起来也不是很怕死。不，恰恰相反，我很怕死，所以利用神明这种高收益且难得的机会，我当然要好好把握了。反正你不会杀了我，不是吗？那可说不定。回见啊，尊敬的变化之神。
呵呵，想不到和谐了一整场游戏，竟然在最后死了个人，还是情侣反目。关你屁事！好，我的错，这确实应该不是什么美好的回忆。这次没能把你彻底留在副本里，真是可惜。哎呀，难道你玩得不开心吗？死亡游戏可是一场游戏，享受游戏才是最重要的，不是吗？我可享受不了这种游戏，我只是觉得离你这种疯子越远越好。下次再见你，我说不定会杀了你。那我真是拭目以待了。所以自由联盟大概挑选成员也只看潜力，并不怎么在意成员之间的关系，也不在意成员的性格呀。这说明要么这个组织就像它的名字一样十分松散，要么就是这个组织的管理者有信心化解成员之间的矛盾，至少不忘没有真的害过自己。而心理学会的那位神秘学妹是真的一枪崩了自己。一会儿悬赏的事儿也细细跟那个大亨打听一下吧，最好也能把升级的事顺便问明白了。距离下次游戏最晚开始时间6天23小时54分。注意，下次游戏副本中您将获得额外的升阶试炼任务。自称为酒水，职业是士兵，性格冲动、易怒、记仇，但心思较为缜密，在解谜和利用游戏规则、布置陷阱方面有着独到的见解，潜力应该有 G 到 S 的级别。在实际游戏过程中，并没有看破我的身份和目的，但是发现我之前在暗中观察一事，并在副本中给我造成了一定的困扰。我的意见是，若是他通过升阶之后，或许可吸纳进组织之中。这就评估完了，速度可以啊。性格易怒记仇，那应该不会加入心理学会吧？毕竟心理学会的人弄死他了。但是要提防秩序抢人啊，毕竟是士兵。还死士兵吗？难怪心理学会那么重视，派出了那家伙去江城。真的假的？我这种高手都参演。你算个鸡巴，被海城管理员追着揍的废物典型。说真的，要不要破例先邀请他？这种潜力不可能不通过升阶吧？再等等吧，反正这种潜力，搞不好第8个副本就能去升阶了，说不定都有可能是第7个，那样也不过多等1个多月罢了。我赞同厨神。我也觉得厨神说的有道理，这段时间还可以再观察他一下。有一点我很在意，他为什么自称酒水呢？毕竟有传闻那家伙也是江城人，还可能就是江城的管理员。我觉得这是巧合吧。如果不是巧合，那就麻烦大了。不管是不是巧合，这段时间再多接触一下，确认下吧。未来最好能确认他的升阶时间，并且确保他不会加入秩序那边。那得加钱，这小子本来就危险，现在还和管理员扯上关系了，这活不加钱我干不了。没问题，下次副本之前我会把玲珑手套借给你。嘿嘿，真好，竟然还能薅到玲珑手套，鲤鱼也是下血本了呀。不过那小子也确实值得，希望他能顺利通过升阶吧。果然，论坛似乎有意在隐瞒关于升阶的消息啊。在吗？哦，是那个卖了一堆道具的新人呢。恭喜你通过了第2个副本，这次也有道具卖吗？不好意思，这次没有道具卖，但是我有些事情想要向你打听。好说，你想打听什么事情？如果事情不方便在网上说，可以随时来餐厅找我。我过来的时候，注意隐蔽好自己。好，我稍后就过去。您了解掠夺者和自由联盟吗？就是论坛置顶公告上禁止入内的那俩组织，而且我还得罪了其中一个，会不会惹上麻烦？掠夺者和自由联盟，展开说说，具体是什么情况？我的上个副本是解谜类型的，所以对抗性不算太强。进入副本之后，我们互通了身份，做了自我介绍，直到结束时，因为谜题的原因，他们才暴露了自己的真实身份，其中一个是来自掠夺者的天宫。刚加入掠夺者的那位超级新人是有2把刷子，你翻翻论坛，应该能在悬赏棒上找到他。是他盯上你了吗？如果我没记错，他大概是西北那边的人，所以不用太担心。并不是，相反，他倒是对我还算友善，反而是自由联盟的那个家伙对我很有敌意。自由联盟，你能遇到他们真是够少见的。你先说说他的特征。是个女生，个头不算太高，职业似乎是窃贼，性格比较恶劣，口音也像是江城本地人。你遇到的是神偷阿聂。阿聂，念念不忘，原来他自称的 ID 是这个意思。这是个很出名的家伙吗？
他的 ID 念可谓是声名远扬，基本上和他参加过副本的人都得丢上1-2件道具在他手里，而且即使离开副本，那些道具也不会回来。论坛当时对他的评价是：窃贼有很多，但神偷只一个。这么厉害啊？那他和他的组织盯上我，我岂不是死定吗？不用太担心，神偷虽然性格恶劣，但是目前为止他很少去主动击杀某人，这家伙更加喜欢捉弄他人和恶作剧。至于自由联盟，那就更不用担心了。这个组织虽然声名远扬，但是人数很少，目前为止他已被确认的成员只有9人。这么少？正常的组织成员应该有多少啊？秩序大概有近1000人左右的规模，其次几个全国性的知名组织应该都有几百名左右的成员，掠夺者、心理学会、玩家互助会、守夜人等等，差不多是这个规模。由我成立的江岸堂成员大概也有接近100人，只有自由联盟是个特例，因为它的加入标准就是要升阶成功。那自由联盟为什么会是特例？您之前不是说衡量实力的标准是看通过的副本数量吗？没错，但那是相对于同阶的玩家而言的。所谓升阶，就是在某个副本开始前，你会得到提示开启升阶试炼，这样到这个副本时，你会得到通关条件之外的一些额外任务条件。不过，如果你成功从这个副本中活下来，还完成了那些额外的任务之外，那么恭喜你，你就完成了一次升阶，从普通玩家变成了1阶玩家，并且会有一样专属道具，而且这个新的专属道具往往能很好的配合你本来的职业能力，产生1+1大于2的效果。因此，完成了升阶和没有完成升阶的玩家之间存在着质变的差距。质变吗？好了，也不用太好高骛远，毕竟离你到升阶的那一天还早得很呢。通常的玩家是第9、第10个副本时会遇到自己的第1次升阶副本，不过就算你是天纵奇才，第7个就拿到了升阶的资格，那也是1个月后的事情了，不急的。哼，倒也是。好吧，看来这事儿确实不急着操心。不过我很好奇，你刚才说升阶的任务是选做的，所以如果没做会怎么样？只不过会隔10个副本之后再来一次罢了。所以很多人第1次升阶都是没有完成的，甚至第2次就能完成升阶的也是少数。这也是为什么论坛上很少见关于升阶的信息和攻略，这算是各个组织之间的一种默契。此话怎讲？你上过论坛了，也应该知道，刨去那些极为特殊的唯一职业，其实目前已知的职业只有不超过100种，去掉那些稀少的常见的职业，实际上只有50多种。所以莫非同一职业的升阶任务有很强的相似性？对，升阶任务虽然会根据下一个副本略做调整，但是同一职业的任务基本都是大差不差的。因此很多组织对于如何活过升阶副本和完成升阶任务都有着很丰富的经验。资质平平的玩家想活过升阶副本，最好的办法就是加入一个组织。哼，我明白了，谢谢你。老弟，说1000道1万，我也不跟你客气了，我跟你打开天窗说亮话，我希望你加入我们江岸堂。不急着答复我，你可以考虑一下。虽然我们江岸会只是地方性的组织，但是在江城，我还是有信心说一句数一数二的。换句话说，在江城的地界上，我们江岸会一定程度上可以代表秩序。这么厉害？我看论坛上的说法，秩序可是最厉害的组织。那3家被论坛除名的，看见秩序的人都得绕着走。不错，所以游戏之外，只要在江城的地界上，掠夺者也好，自由联盟也罢，就算加上心理学会，他们想动你，我也能把你保住。当然了，前提是你加入我们江岸会。但是照你的说法，我直接加入秩序不是更好吗？你以为秩序收人没有门槛吗？不仅要考察你的实力，还要考察你的人品。加入之后规矩也多得很。如果把死亡游戏玩家的圈子比作一个江湖，秩序就是如今的正道魁首。哼，我懂，里面的人不仅强，还得正，是吧？没错，相对而言，我们江岸会虽然也有规矩，但基本上也就是不能出卖组织这些基本的。而且你这种青年才俊现在加入的话，福利很多。比如升阶的攻略吗？但是那个我现在用不上啊。所以我说，你不急着一时决定吗？等过几个副本再看看，到时候你就知道了。有个组织真好。谢谢您的好意，大亨，那我考虑下吧。我看兄弟，你好像是大学生吧？我们这能给盖实习章，甚至毕了业你都可以来我公司工作。我给你交五险一金，无责任底薪1万多，双休。但实际上你甚至都可以不用上班。敢问大哥，你的公司是？青盛，咱们江城自己的餐饮商事集团，家父在青盛有几分股份，长兄也在青盛担任要职。我再考虑一下。好，我等你答复。社长睡了吗？哎，没钱，爱过，不能加盐。社长睡了吗？哎，没钱，爱过，
不能加盐。不是，我有事拜托你，又有人需要你查一下。唉，吓死我了！大晚上说睡了吗？我以为你要告白，或者借钱，或者加盐。你是开河啊？说吧，又在游戏里遇到哪个被坑你了？都不是，这次要查的是个名人，清盛集团的某个高管或者股东的亲属，大概30都不到40的男性，我有他的号码。哎，你疯了！开河有钱人很容易被找上门的，这还是上市公司家呢。你想干什么？哪里？现在就考虑嫁入豪门吗？那你也别找老男人了。哎，我靠，你不会就喜欢这口吧？没有，我只是好奇他靠谱不靠谱，不需要什么具体的隐私信息，你就帮我找找这个人有没有什么不良新闻、犯罪记录之类的，行吗？啊，最好有个简单的成长轨迹，比如在哪儿上学、做过什么工作之类的。这个简单，不过感觉你像是要写这个人小传呢。不是小传，是最近准备试试自己写剧本，打算以他为原型写着玩玩。对了，既然要查的话，学姐你知不知道我们江城有哪些大企业家是有年纪差不多16、17岁的女儿的，大概率是独生，然后可能成绩各方面都比较优秀。哪里？你要干啥？为了证明自己不是在钓大叔，所以直接改成钓富婆了是吧？还特意强调要16、17岁。林玉，你这厮也太变态了！哎，难怪学校里那么多粉丝，你都不正眼看，合照是过保质期了。你以后要是火了，传出来嘲粉塌房，千万别说你是江城传媒话剧社出来的，我丢不起这个人。你误会了，社长，这个事出有因，你听我解释。你最好给我解释清楚，不然我就要清你门户了。去掉死亡游戏的部分，只能真假参半的说一下了。这说来话长，我就长话短说了。这样的，我上周在某个线下聚会遇到个看起来像是富家女的小姑娘，但是她可能有偷窃癖。哪里？还偷你内裤了？那可能是附近江大附中的学生，你的粉丝觊觎你的美貌已久。不是，她偷了我自行车钥匙，把我车骑走了。啊！然后我刚发现就去追，在下个路口又给我锁好了。所以我说她可能有偷窃癖。哟呀，这实在是太扯犊子了，反而听起来是真的。我帮你查一下吧，看看能不能查出什么东西来。平静的生活确实已经离自己远去了。都说我有潜力，但是这狗屁潜力到底是什么玩意儿呢？哼，一个又一个组织，连神明都禁止了，走一步看一步了，尽情的表演就好了。社长就是高效，阿聂和大亨的资料都弄好了。何聚财外出创业，然后赔掉了裤衩子，但现在仍然保留着办公室，是个可以稍微信赖的家伙，而且比我想象的还要看重感情。理念，小崽子演技还挺好，这张照片看气质我差点都认不出来。江城圣乐私立中学高3在读学生，父母都是教授这种顶尖级别的高知家庭，不是特别开放开明，就是特别压抑，或许这点也可以利用下。而在江城的另一边，某个地下秘密基地，一道熟悉的身影以超越人类生理极限的速度操作着电脑。很好，各个组织和人都平安度过了这周，新理学会也没新的动向，直更离开了江城，守夜人也还是老样子。唉，可惜的是，上周将军没有抓住占卜师，这周他果然又彻底销声匿迹了。看来排行榜也不需要更新了。不过，我亲爱的王牌，没想到你倒是成了最近最大的变数了呀！很快，7天的时间一晃就过去了。姐，今晚在学校做小组作业，打算和同学一起熬夜，不回去了。好呗，好呗，别累坏了身子。即将加入游戏，游戏名称：凛冬群山，通关条件：存活7日。本场游戏玩家人数13人，检测到您在本场游戏中将进行升阶试炼。现在为您加载特殊任务：升阶任务1，在本场游戏之中，对每位参加游戏的玩家都说出不同的相互之间存在绝对矛盾的谎言，并发动欺诈师职业能力，使其成真，直至游戏结束都不被拆穿和识破任何一个谎言。升阶任务2，找到本场游戏中隐藏的骗子，并识破骗子的骗局。完成2项任务即可完成本次升阶试炼。
任务并不强制要求完成。哎呀，小伙子，你醒了呀？还以为你冻死了。是个人机吗？并不能透露游戏的任何信息。你是什么人？这里又是什么地方？你竟然不知道这是什么地方，就来寻宝了？我只是误打误撞来到这山里真的有宝吗？这里不仅有黑金之油，还有吃人的雪糕以及查特。黑金之油、雪怪、查特，那是什么？查特是雪怪的王，还是这只东山中最恐怖的存在。所有见到他的人，不是疯便是消失了。这也太可怕了。至于这黑金之油，可是上好的燃料，稍微提炼一下，更是生死人活白骨的圣药。大老爷们都在高价收购，看你小子傻兮兮的，给你拿这张地图，你也去找据点吧。大叔，你人真好，太感谢你了。而且在这结伴而行，都会加大被查特盯上的概率。据点之内也不能超过2人，所以别和我走同一个方向。男人转身就走了，而林玉则是扫了眼地图，便已大致了解。原本以为只是向每个人说出不同并互相矛盾的谎言不被发现，现在看来我好像搞错了，找到人才是棘手的问题，而这个 NPC…… 大叔，等一下。刚刚不是说了，你咋还跟上来了？现在天都快黑了，我们可没有多少时间浪费。我只是想请教你一下，我和我朋友走散了，我打算找到他，赶紧离开这鬼地方。进山容易出去难，风雪不减，我们都得待在这里。没事，大叔，我擅长爬山耐冻，即使天气这样，我照样能跑得飞起。你开什么玩笑？这种情况下，你能跑多快？好吧，本来是不想告诉大叔你的，但因为之前的善意，所以其实我是老爷们过来的。地图测绘员。你没想到那些老爷竟然会这么好心。这里面的水很深，你不要走漏风声啊。嘿嘿，一定，我知道的。林玉离开后便开始寻找玩家，由于欺诈能力的生效，他的速度也快了不少，但他转了3个据点，却未发现任何一个玩家的踪影，于是他再次看起了地图。如果初始点是中心点，加上圆心，正好是13个点，而玩家人数恰好是13人，每个点又正好平分96个据点，为12个扇形，减去初始点，剩下的7个据点又恰好对应7天游戏时间。巧合吗？未必是。林玉隐隐觉得自己似乎触碰到了某个东西，随后便继续开始赶路，不一会儿便看到一个人影。大姐你好。你是玩家？没错，我的论坛 ID 是阿龙，职业是士兵。您怎么称呼？我论坛 ID 是花开富贵，大家都叫我花姐。我职业是商贩。可以得到3到5条副本内非专属道具信息的商贩吗？花姐，你的道具信息可以分享下吗？你怎么一来就问这个？而且 NPC 有说过不能抱团。有没有可能你误解 NPC 的话？我获取了一张地图，你看一下。虽然有被限制不能一起行动，但是物资丰富，我们没必要竞争。还真是啊。那这样，你往那边走3公里，有一个黑油火把的道具，能提供恒温和光亮，还可以一定程度上不被怪物注意到。太感谢了，如果我拿到了，有机会一定会帮你的。欺诈师能力的生效，有了士兵和地图测绘员的加持，林玉在找了2个据点后，又发现了一道身影。卧槽，好那么快！你是谁？我论坛 ID 是永爱小爱，职业是宅男。原来是宅男啊，吓我一跳。哇 ，ID 是海豚，职业是学生。说起来，海豚哥，你这把笤帚哪弄的？我开局跟 NPC 要的，找埋在雪下的东西方便点，毕竟我是学生嘛。海豚哥，你真果断，这副本看起来你稳了。你这宅男其实也稳了，偏生存的副本适合宅男。可惜这个副本的怪物好像会盯上抱团的人，不然我真想和你一起行动。是啊，真可惜，我就不多留了。我们俩战斗力都不强，万一遇到怪就不好了。暴风雪还在继续，天色已经越来越暗了，距离天完全黑下来，可能只是时间问题。得抓紧去取得火把了，毕竟还有查特的存在，玩家还是有可能提前挂掉的。真是好玩样啊！
这下真得谢谢花姐了，也谢谢你兄弟。不过你有这么好使的火把，是怎么死在这里的呢？出于调查一下死因的想法，当他仔细看清后，他的脸色变得有些凝重了起来。所以我之前遇到的 NPC 是个什么玩意儿？他滋生出了一点不寒而栗的后怕，那玩意儿都可能不是个人。结合这一点，第二个升阶任务都有点提示的意味了。骗子很可能并不是某个玩家，而是本场游戏之中的某个玩意儿。对抗、解谜、生存，4个类型的副本如今见过3个了，怎么每一个我都跟游戏本身勾心斗角呢？这1两个的规则还得自己甄别真假，合着除了最开始进入游戏的崽儿，哪儿都得防一手啊。等我凑齐了12个职业的时候，给我等着，管你什么查特还是巴菲特。随后林玉便在黑暗中缓缓前进，很快就到达了下一个扇形区。谁呀？放心，我是玩家。玩家有什么值得放心的？你们收到 NPC 提示吗？晚上乱晃和与他人结伴是很危险的。我只是来问个问题的，虽然不知道你是什么职业，但是我是教师，我是得到了对所有玩家都有用且你们最好知道的关键信息，想和你分享。教师？对，教师。我的论坛 ID 是老许，你叫我小许就行了。你年纪不大，看着不像我，而且气质也不太一样。我不是你想的那种在编中学、小学教师，我是一家课外辅导机构的老师，专门教口语的。Lord, what fools these mortals be！ 非常标准的 Cockney， 而且刚才那段出自温影 Shakespeare 的 A Midsummer Night's Dream 吗？你这辅导机构肌肉还蛮高的。随着教师能力的成真，他的脑海里浮现出了一条关于本场游戏的提示信息：查特并非是活着的，独处只会减小被查特发现的概率。小许是吗？你可以叫我凯伦，我是玩家互助会的成员，职业是律师。你有什么要分享的事情吗？凯伦哥，是这样的，你开局有没有遇到一个胡子拉碴的大叔 NPC， 自称是来寻宝的？不错，是这样的，有什么问题吗？通过凯伦的回答，他也确认了一点，他们所有人遇到的 NPC 很可能都是同一个。是这样的，凯伦哥，我们每个人都遇到了差不多的 NPC， 而他给出的初始信息里混着一条假信息。林玉并不打算告诉凯伦他通过教师这个职业得到的真正信息，原因倒是很简单，教师得到的这条信息并不足以支撑起他宁可半夜打着火把冒着风雪也要来挨个报信的行为。原来最开始的 NPC 说的提示之中有假的吗？这条信息很关键，接下来的游戏过程中，如果你遇到困难，我也会帮你的。那就多谢凯伦哥了，既然如此，我就先走一步了。虽然又得到了一个职业，但得到的信息却令林玉不由得更加感到一阵后背发凉。一个东西本来就是死的，那体魄和手枪或许，而且只能减少概率，而非是杜绝，那不得不抓紧时间了。很快，林玉就到达了下一个据点木屋前，他露出一脸不好惹的凶相，随后便推开了那木屋的屋门。你干什么？真是倒了大霉，好不容易找到个据点，结果还被人占了。喂，你这家伙，给我点吃的。女人看着林玉，随后便掏出一块板砖举起来。我警告你，不要轻举妄动，别逼我和你鱼死网破。你是什么职业啊？想跟我鱼死网破？我的职业是士兵。士兵？你觉得我会相信你吗？好吧，我的职业是宅女，但是我手里这块砖头可是真货，你不要轻举妄动。而且我也已经过了7个副本了，这不是我唯一的道具，你小心我跟你玩命。玩命？你以为我怕你？去论坛打听打听，老子6月什么时候走过？你一个宅女还敢跟我地痞叫板？你行了，别婆婆妈妈的了，老子又不占你屋子，又不准备弄死你。那么一堆土豆，我就是找你分点吃的，怎么了？女人骤然之下，甚至还有些错愕。真的吗，大哥？你不是来占我屋子，或者打算杀了我吗？神经病，杀了你有什么好处？老子虽然是地痞，但不是什么杀人狂。我说吃的，你给我吃的，我马上就走。你真的会走吗？可是外面黑天了，会遇到怪物的吧？老子都说了，老子是地痞，我早就把黑夜在外面行动会增大危险概率的规则给无视，拿到了1次规则豁免权呢。不过现在连这场游戏存在哪些规则都不是很清楚，所以先存一下吧。
接下来，林玉遇到了2个玩家，分别获得了兽医和窃贼的能力。以第一个副本为模板，创造的6个假身份就用完了。第2个副本里，工匠和学生没什么用，医生可以考虑拿一个。此刻暴风雪也逐渐减小，夜色来到了更加深沉的后半夜。林玉也是顺利找到了第7个据点。咦，你大晚上的在晚上不睡觉敲个啥嘞？考认你啊！那个，你好，我的论坛 ID 是5月，我的职业是……等下，哥，别急着告诉我，让我借个侦探来猜猜看吧。你的职业是侦探？不错，我是论坛上最知名的新秀侦探玩家 ，ID 名为福尔波洛，目前经历过16个副本，依然保持全胜记录的，注定会成为最强侦探的玩家。哎，16个副本你但凡输一个，我也见不到你啊。看得出来，你的相貌气质很好，身上穿着的衣服却都不贵，可能并不太富有，又大晚上一个人在雪地里跑来跑去，丝毫不害怕，可见经常熬夜。我知道了，你的职业就是保安，你在现实里恐怕也在高档小区或者什么场所担任保安。什么乱七八糟的？你呀，真是侦探吗？你肯定在现实里只是个读多了侦探小说的家伙吧？哎，信球，你管我现实做什么？我反正游戏职业确实是侦探。我信你确实是侦探，不过我真的不是保安，我的职业是医生。那我还是说对了嘛，医生值夜班，所以你确实晚上活动。啊，对对对，还以为是最棘手最难忽悠的一个家伙，都准备回答类似我考考你3叉神经痛要怎么治的题目了，结果却是最纯良的一个玩家。总之，医生，你大半夜四处跑干什么？哦，我有这个火把，晚上出行不会被怪物盯上，所以我打算四处转转，以防有人第一天就受伤什么的。众位，可真是医者仁心啊！告别了福尔波洛之后，林玉继续前行着，天色已经蒙蒙亮，风雪也减弱了不少。他很快就找到了余下几个据点的5人，接下来获得的5个职业分别是强化型的邮差、强化型的打手、信息型的厨师、技能型的社畜、规则型的官员。总之，第1个任务已经成功大半了，接下来只需要确保不被拆穿，那么该重点解决第2个升级任务了。总之，先去中心点看看吧。果然不太一样啊！如果说之前的都像是临时搭建的木屋，那么这间似乎都可以被称为避难所了。住在这里的大概是个比较认真且自律的知识分子吧。林玉打开书柜，抽出了那些书籍，翻开之后看到的则是大片大片的涂黑，凡是本来带有某种插图的地方都被完全涂黑了。所以这房间的主人每天晚上读的都是这些东西。一个越来越清晰的独居于冰雪之中的男青年学者的形象开始在林玉脑海里完整了起来。而就在这时，这大门被推开了。哦，你是之前我见到的医生5月。真是没想到会在这里遇到你，看来你也很敏锐啊，5月，你也是发现了这里的稀缺之处才来的，对吧？我倒是碰巧居多。说起来，你是怎么发现这里有问题的？当然是因为我今天也学着你四处逛了下，然后就发现这些据点虽然看似分布的杂乱无章，但是其实很有规律，每一个废弃的据点旁边都是有差不多正好7个据点的，而根据我的推断，现在的这个据点就是圆心。你还是有2把刷子的，侦探。我是从 NPC 那里拿到的地图，所以才能发现端倪，并且做出这个判断的。洒水，急操了。不过你一个医生，对这地图看出来端倪也不错了。虽然我是医生，但我可不比你这个侦探差，倒不如说医生和侦探本来就是最佳搭档，不是吗？你这话说的，医生能治疗别人，和谁都应该是最佳搭档才对。哼，原来如此啊！我这里有个道具，功能是测谎仪。啊，你在干什么？看看你有没有实体，把名字都叫做福尔波洛的人，怎么可能会不懂医生和侦探的梗啊？不过我还是很高兴，你是有实体的，冒牌货，或者说查特。枪响过后，福尔波洛错愕地倒在了地上，脸上依然带着难以置信的惊恐。随后，他的尸体迅速地融化了。根据刚才福尔波洛的反应，看来他的伪装方式是制造一个能够模仿行为的复制体。随后，林玉继续研究起来了地图。很快，他便发现据点不是97个，而是105个。虽然开头缺了2点，但如果在缺失的13区补上2点，就会变成。所以所谓的查特便是 cheat， 中文翻译便是欺骗骗局。那么，既然这个地图上的据点提示我们这一切是个骗局，升阶任务中的骗子恐怕就是布置了这个骗局的人吧。林玉的脑子一直处于高速运转和紧绷的状态，此刻的精神上也有些许的疲劳。睡个一会吧。
然后尽快找到福尔波洛，今晚就把他抓回来当苦力。当林玉再度睁开眼睛，发现自己置身于一片冰天雪地之中，还有一群男人正有说有笑地走在雪山之中。这是因为我太在意这个副本产生的梦境吗？我的视角似乎是游离的旁观者，而这个时候大树看起来还活着，难道是过去的片段？这里不能结伴而行，众人都分开了。林玉选择跟上了最开始遇到的粗犷大叔。很快，夜色降临了。他并不打算去据点，大叔活着的这个时间点上，似乎这山里还没有出现据点。如果林玉没记错，这就是他的葬身之处。夜色渐沉，大叔沉沉地睡去了。时间逐渐到了后半夜，他的脸上突然冒出了惊恐的神情，就像是做了什么噩梦一样。所以，查特杀人的手法是在睡梦中杀人于无形吗？制造恐惧和无法脱离的梦境之类的。坏了，我现在好像就是在做梦。林玉发动了社畜的技能，强制使自己冷静下来。而在这时，一个声音传来：“你的猜测是对的。你是什么人？我是谁不重要，重要的是记住我给你的提示。我希望你能逃出去，或者是终结这一切。”紧接着，林玉很自然地醒了过来，随后他便发现邮差能力的消失。如果是被识破，那不可能是单个能力的消失，所以第一个死者已经出现了。但相信我谎言的人死掉了，并不会让我的任务失败，因为并没有被拆穿。看来得抓紧时间了，先找到福尔波洛吧。林玉在寻找了3个据点后，终于找到了福尔波洛。哟，侦探。哦，是5月，好巧啊，又见面了。看来我们两个的据点隔得并不远啊。不，其实隔得还是比较远的，只是我是来特意找你的罢了。找我？你有什么事情吗？当然是需要借助一下你作为侦探的能力了。我发现了一些有关这个游戏副本的谜题，但是我自己并没有能力解开，可以拜托你一起跟我去一趟吗？谜题吗？那地方要是不远，我可以跟你去看看。不，那地方是有点远的。那我不去，我可不想挨冻，还冒着被怪物杀掉的风险。说到底，我是安乐椅那一类侦探了。哼，这个你不用太担心。难道你找到了什么保暖或不被怪物杀掉的方法吗？不是，与其担心那些风险，不如还是思考一下，我会不会开枪吗？不中嘞，5月大哥，您这是做啥？其实你多劝劝我就去了。我毕竟是侦探，我热爱解谜，我非常非常热爱解谜。什么怪物不怪物，寒冷不寒冷，根本无法抵消我对谜题的热情。所以5月哥，您能不能先把枪收起来？我有点怕走火。说吧，有没有什么发现？你觉得成为侦探最重要的是什么？是推理和观察方面的才能吗？能够找到蛛丝马迹，并且抽丝剥茧地推理出那些线索背后代表的含义。不对，侦探最重要的是知识。随后，福尔波洛指出房间内的工作台隐藏着秘密机关，并揭示了其内部隐藏的金属箱。哼，我就知道这里面有东西。对吗？特渊博的杂学家，上知天文下知地理的大侦探啊！你知不知道，刚熄灭的火焰余烬温度也是很高的？我这不是太激动了吗？需要一个4位数的密码啊！5月大哥，能用你医生的能力治疗一下我吗？哼，当然不行啊！我不为你的愚蠢买单，更何况这又不是什么致命伤。为了提高寻找密码的效率，林玉还是治好了福尔波洛。两人开始仔细翻阅书架上的书。这家伙的空间想象能力还真是够强的，他还真挺喜欢这种连连看的方式给予提示啊。通过拼接涂黑的部分，他们终于解开了金属箱的密码，发现密码是5497。林玉随即打开了箱子，里面装有一个文件袋，包含一本黑色笔记本、一张身份卡和一把钥匙。姓名：维尔·瓦莱蒂，性别：男，身份：独立研究员，权限：第3地区，至东山。看来这就是这间屋子的主人了。林玉翻阅研究员的日记，发现其记录了他在至东山经历的一系列诡异事件，以及对某种泄露的恐惧。日记在8月27日突然中断。真是复杂啊！要找出布置这个至东山骗局的人，还得需要更多的线索。谢谢你，5月，谢谢你带我来这里。不是，你谢我干什么？因为我之前只是觉得这是个普通的生存副本，所以下意识以为就算是有什么隐藏谜题，肯定也不值得我专程解开。但我错了，这里的谜题十分有趣。接下来无论是查特还是这个神秘的研究员，我都会查清楚的，以及关于这至东山的真相。随后两人决定休息，以便第2天继续探索。根据之前的梦境来看，睡梦也是一种获得信息的手段。林玉果然在梦中遇见了研究员维尔·瓦莱蒂，目睹了他挖掘冻土并发现异常的情景。这一堆的灵魂毒素也还是0，该死，竟然是真的！原来真的是我们的错，是泄露导致了这些人的死亡。
这里的死人似乎并不是天灾导致的，这里的怪物也并非是天然生存在这里的，而是某个机构的什么东西泄露导致的。看起来这黑油和这些人的死也脱不了关系。随后维尔进入一个封闭的山洞，而林玉被阻挡在外，并遇见了维尔的意识体。抱歉，我无法直接回答你的问题，因为这会暴露给某个存在，使你陷入危险。所以你现在只能给我各种各样的提示，而且还必须是我已经找到了什么才能触发提示。你很聪明，聪明到有望终结这一切。我相信你已经知道该怎么做了。我知道了，不过我得更正你一点，这次的人里我不是最聪明的。不，你绝对是最聪明的。已经你的智慧得到了神明的认可，执掌真实与虚无的变化之神都留下了认可你的烙印，所以我也相信你。真该死啊！睡一觉就消失了3个能力，死人的速度太快了。喂，福尔波洛，我们得抓紧时间去确认一些事情了。事情？等等我啊，吴越。排除掉温度影响，死亡时间大概是12个小时前，没有明显的外伤和中毒迹象，可能是冻死的，或者是受到非自然因素死亡的。不过从表情来看，有点怀疑是吓死的。死亡原因应该是查特，这东西杀人的手段应该是梦中杀人，大概是把人活活吓死。福尔波洛，你觉得现在是第几天？第3天吧。不，现在应该是第5天。我们每次睡觉入睡时间都会超过24小时。如此说来，一切都说得通了。哼，真重还怪有意思的嘞。看来我现在要出7成功力来玩这个副本了。你呀就不能拿10成力来玩吗？我认为还不至于。替我拿出10成来。好吧，我拿10成力就好了嘛。那么我们下一步该去哪里？你好像能在睡梦之中得到什么启示？没错，我确实能在睡梦中得到提示。我们之前找到的笔记主人这几天一直在给我托梦。随后林玉加工了一下已经得到的信息，便对福尔波洛和盘托出。但是你确定维尔瓦莱蒂可信吗？医生，我提醒你，不只有玩家需要提防，有时候 NPC 也是需要提防一下的。我明白福尔波洛，我到目前为止都没有完全信赖他，但是哪怕他是骗我的，那是个陷阱，我也想去看看。因为时间已经不够了，这可能已经是我们倒数第2次清醒的机会了。你甘心吗，福尔波洛？你活下去的执念恐怕和解开真相脱不了关系吧？我也一样，不能搞清楚真相，我意难平。你说服我了，医生，我的确是因为有个未解的悬案才进入到这个死亡游戏之中的。我这人就是这样，摆在我面前的谜题只要足够复杂，我不解开就浑身不自在。这个险我跟你冒了。走吧，福尔波洛，让我们来解开真相。在福尔波洛开启全力模式下，他们很快找到了一个光秃秃的岩壁。大侦探，你的全力模式也就那么回事啊？不对劲，这一定是查特的幻术。这就是问题所在了。根据我梦中的记忆来看，这山洞的位置确实应该在这。这么看来的话，只能用技能了。我想要知道这附近隐藏起来门和山洞在什么地方。你的火把是这个关键。火把的功能无非就是取暖、照明和点燃，但这是个岩壁。我知道了，这东西是过去的岩壁，确实需要用火把来对付。经过火把的燃烧，终于露出了真正的山洞和金属大门。果然如我所料，这东西和黑金之油是同源的。它不仅是一种非常不错的燃料，还能够变化成各种各样曾经出现过的人或者事物。原来如此，这就是那个研究员所在的组织，有着能将人的情绪提取出来，把情绪转化为某种神奇物质的奇妙技术。走吧，我们该进去了。死亡游戏凛冬群山副本第5天，灵域欺诈来的12职业已经消失了3个，但他和福尔波洛也进入了梦境中的山洞。至东山的真相或许就在深处。能够以情绪物质化作为燃料和原料的技术，任何组织掌握并垄断了它之后，都会取得像是上帝一般的权能。所以这就是你对维尔瓦莱蒂研究员和他背后组织天然不信任，甚至敌视的原因，是吗？当然了，医生，那个组织。等一下，你在试探我？你认识那个组织对吧？其实你一早就认出了那个 logo， 认出了那个标志，也认出了他们的技术，对吗？真是可怕的敏锐啊！不过，你是什么时候看出我的破绽的呢？你看到那些书籍就分析出他们内容的时候，其实你早就已经知道这副本内的一些真相。可能是你的职业能力导致的，也可能是你早就见过这个组织相关的东西。毕竟死亡游戏的副本与副本之间虽然不一定相通，但是很多都有一定的共性。
不中梅哥，你咋认聪明？我承认，我确实是曾经见过这个组织，我曾经3次在不同的副本和他们打过交道。我向你隐瞒，只是不想你深入卷入到这些事情之中。这个组织里的大部分人都是冷血而利益至上，没有人性可言的剥削者。不，并非如此。其实我真正好奇的是，你似乎也并不完全信任我，一直在试探我。你似乎不认为我真的是医生或者医学生，但是偏偏又相信我的职业是医生，这到底是为什么？好吧，我承认，我认出了你的身份。我最开始只是想装不知道的，你们心理学会实在是太癫狂了，竟然直接派出了您这种级别的存在来接近我，我不是有意识破的。什么？等会，你等一下，你再说一遍，你一直以为我是谁？用我刚才认为你是这样的陈述句说。我刚才认为你是心理学会的主管级成员。你是怎么得出这个结论的？你的职业是医生，但是我了解下来，感觉你不像是现实里也是医生，而你偏偏觉醒了医生这个职业，而且你对人的观察极其细腻入微。我认为你可能现实里是心理医生，而现实里是心理医生的家伙，几乎无一例外都是心理学会的成员，能够随意进入别人的副本，至少是主管级的存在。难道你不是吗？虽然知道不怪你，但你可真是个脑残啊，福尔波洛！我他娘还以为你是心理学会的人呢。看来你真不是心理学会的人了，他们从来不屑于隐藏自己，至少在3个公认的反秩序组织之中，心理学会是最光明正大的那个。没错，我的确和那个组织没关系，倒不如说我甚至和他们有仇。看得出来那帮疯子是挺招人烦的。总之，既然你不是心理学会的，那我就放心了。那我们话题回到副本中，在至东山布局的这个组织名叫真理公司，在死亡游戏很多副本之中都有他们活动的痕迹，而且你一旦接触过这个公司的 NPC 之后，似乎就会被他们收录进数据库之中。如果和他们敌对，那你后续副本再遇到他们就要愈发小心了。所以你才一直隐瞒这件事？是的，一开始我以为你是心理学会的，想着干脆坑你一下来着。不过既然是一场误会，我可得跟你说清楚了。你确定要淌这浑水吗？都走这里了，为什么不呢？我是真的很好奇这一切的真相，更何况还有额外的奖励呢，不是吗？好，五月，我的好兄弟，我果然没看走眼。既然如此，那我就舍命陪君子。在深入探索的过程中，林玉与福尔波洛找出更多关于真理公司的秘密。原来这家公司通过一种能够将情绪物质化为能源的技术，在多个副本中留下了活动痕迹。特别是名为黑金之油的物质，它不仅是高效的燃料和多变的材料，还能模拟生命，甚至囚禁灵魂。我小时候看过一部动画电影，设定跟这个很像。一群怪物用人类的恐惧作为能源，而为了收集他们的恐惧，那群怪物则会去吓唬小孩子。我们都从 NPC 那里听说了雪怪和查特，但是迄今为止，我们并没有人见过这些东西，甚至查特的杀人手法还是在睡梦之中把人活活吓死。你的意思是，所谓的查特可能并不是实际存在的生物，甚至不是某个东西？是的。正如你们所说的那样，查特是我所在的真理公司的一项计划的名称。维尔·瓦莱蒂，一位被困在恐惧之油中的研究员，终于向他们透露了至东山下的真相：一个由真理公司制造的、能够吞噬灵魂并渴望获得真正生命的恐怖存在。真是一个符合真理公司风格的故事啊！难怪我们一路上都没有见到真正的怪物。如此看来，升阶任务要找到的骗局和骗子，应该对应的就是名为查特的计划和整个真理公司了。你向我们讲述这些，引导我来到这里，究竟是为了什么呢？我说过，你很聪明，是我见过来到至东山之中最聪明的那个，所以我认为你有希望终结这一切。但是你想我做什么呢？五月，我觉得这厮可能不是好人，他也是真理公司的员工，而且 B 杠3已经是不低的级别了 ，Maybe CD 4个权限档次，每个档次3个级别，他差不多已经算是个管理层了。老实说，我确实对你有所怀疑。我明白，毕竟我现在看起来和这怪物是同源的，甚至来自缔造了这场惨剧的公司。不管我是站在怪物这边，还是站在公司那边，我有各种可能性是不怀好意的，但我只能恳请你们相信我，时间真的不多了。时间不多了是什么意思？他现在已经成长到了恐怖的地步，你们找到这里已经惊动了他，2-3分钟后他就会强行启动梦境制造仪了，而那个一旦启动，你们都将陷入他制造的梦境之中，包括其他和你们一起出现在至东山的幸存者。这怪物听起来已经活过来了。他现在不算活过来了，
只是依靠着吞噬的灵魂形成了聚合意识在行动。但你说的正是他的目的，获得真正的生命。而这东西一旦真正活过来，从模拟出来的意识和生命活动变成真实的生物之后，它能够完全脱离这些一切，并且很可能会因为吞噬的灵魂获得智慧。届时我们谁也无法预料它究竟会做些什么。原来如此，这就完全说得通了。但是我仍旧有最后的疑问，为什么一定是我，以及我需要做什么？只是因为我身上的那个吗？是的，你身上的那个能够保证你找到的，不过如何消灭它，我也不知道。但以你们两个的聪明才智，我相信一定可以找到方法的。这你不是坑爹吗？虽然我不知道你跟五月打了什么哑谜，为什么能确认五月能找到那什么灵魂，但是我们也不知道怎么消灭灵魂了。在梦境之中，他的灵魂也是具有实体的，而且他只能变成令人恐惧的怪物形象，还必须是那些梦境之中灵魂的恐惧。你说的轻巧，这玩意儿也不是我们能对付得了的。你们也不止2个人，在梦境之中，你们把他们聚集起来，一定可以想出办法的。不好，仪器已经启动了。记住，你们一定要消除心中一切恐惧，哪怕是再恐怖的形象，一旦出现恐惧，就真的完蛋。林玉凭借欺诈师的能力对规则的独特操控而保持清醒，而副本内其他人纷纷陷入查特的梦境。面对维尔瓦莱蒂的绝望，林玉心中已经有了个大胆的计划。我一直注意到你对每个人都说出了不同的身份，而且不想让他们知晓你的真实身份。毕竟你是变化之神眷顾的人，动机很充足。我可以帮你在接下来的梦境里干扰他们之间的交流，确保你的谎言绝对不会被拆穿。很让我心动，不过还不够。我还可以许诺给你我的笔记本，那个本子有着不会被损毁的特性，这是我唯一能提供给你的了。那就成交。林玉答应维尔瓦莱蒂协助消灭怪物，并非因为那本不会被损毁的笔记本多么诱人，而是出于对自身安全和任务完成的考量。若想在第5天的游戏中存活下去并完成升阶任务，就必须阻止怪物完全苏醒。官员的能力虽能让他暂时免于梦境制造仪的影响，但这并非长久之计。让我们点燃恐惧之油，把整个地下基地化为火海吧。你真是个疯子！且不说做不做得到，你这样是要覆灭整个之洞山，整座山都会被烧垮的，还可能会引发雪崩。你试图阻止他，却因不愿付出代价而失败了。现在我们必须做出选择，要么冒险一搏，要么眼睁睁看着更多的人死去。经过一番激烈的内心斗争，维尔瓦莱蒂最终选择了妥协，同意了林玉的方案。恐惧之油燃烧效率高，性质却异常稳定，不易迅速蔓延，且怪物可能会通过隔离或利用外界环境来灭火。所以维尔瓦莱蒂，你到底怕死吗？其实是很怕的，但是当年很怕，如今我已经死了，倒是没像你刚才说的那样，非常想让自己身为残存意识还继续存在下去。老实说，现在这种状态我并不留恋，甚至想要尽早解脱。这就好办了，研究员阁下，只要你愿意配合，接下来会方便很多。既然你说恐惧之油燃烧不会太快，那就让它变得更快些吧。随着林玉与维尔瓦莱蒂的对话逐渐深入，确认了几个关键点。首先，林玉确认恐惧之油虽然性质稳定，但在现实中同样可以被用来制造恐惧，这正是怪物能够在现实世界中显现的原因。其次，林玉询问维尔瓦莱蒂作为怪物一部分的能力范围，得知他可以在一定程度上干扰怪物的行为和判断，例如改变据点的位置以形成隐秘提示，以及在梦境中保护林玉免受怪物攻击。我没有看错你，你果然是有能力终结这一切的人。所以你需要我做什么？很简单，我需要你在大概40小时之后，让他注意到我的存在，注意到我没有被梦境制造仪影响，注意到你对我抱有可能终结他的希望。你确定吗？当然，而到时候我还会继续需要你帮我做一件事。好，我相信你，只不过为什么是40小时？既然说到这个了，你能不能让这些家伙也一直困在梦境里别醒来？当然可以。那么接下来确保我不会睡着就可以了，或者别让我在梦境里遇到他们。很快，林玉感到一阵困意袭来，看来维尔瓦莱蒂选择的是后者。再度睁开双眼，林玉的精神恢复了许多。你作为被囚禁的魂魄，已经不会困倦了，是吗？还真是。老实说，和你同行的这些人，竟然还给他造成了一些麻烦。不过相应的，他们也死去了3人。林玉检查了一下，消失的能力是宅男、打手和窃贼。问题不大，接下来只要士兵、医生2个能力还在就好。梦境制造仪依然是对我无效的，死掉的3人之中，依然没有影响我无效梦境制造仪能力的人。我有些能猜到你计划的第一步了，但是后续我还是看不到。维尔瓦莱蒂身上相信涌现，
林玉刚才的话语成真，他利用官员得到本应该失效的规则formula再度生效。幸亏这 NPC 够聪明嘛。好了，维尔瓦莱蒂，开始吧，让这个怪物见证我的存在。当维尔瓦莱蒂感受到林玉身上气质的变化时，意识到这个少年已经做好了充分的准备，而他的下一步行动将决定所有人的命运。如你所愿，计划开始。所有的黑油突然涌动了起来，原本静谧平和的页面开始出现起伏，像是开始沸腾。林玉感受到了无形的窥探落到了自己的身上，仿佛整座这东山都在回望着这山体之内的小小人类。射出的能力没了，倒是真的有点可惜，不过倒也问题不大。来吧怪物，来吧查特。整个世界翻滚着，宛若沸腾。很快它变化着，凝聚着，出现了一个又一个的形象。面目狰狞的雪怪，恐怖畸形的丧尸，苍白诡异的幽灵。哼，这些低劣的把戏都收起来吧。若你只有这点本事，今天你就会被葬送在这里。怪物似乎更加焦躁了起来，他已经距离获得真正的生命只有一步之遥了。但也正因如此，这个怪物的意识已经无限接近于真的生命，所以他已经诞生了原初的情绪，而情绪就会让他做出错误的判断。来吧来吧，让我看看你的真本事。所有的黑油迅速汇聚到了一起，逐渐凝聚成一个新的形象。高大的挂满了黑色油污的人形逐渐显现，足足有好几层楼那么高。他低吼着，面对着灵玉发出了震耳欲聋的咆哮。快跑，阿虎，快跑！怪物发出的嘶吼声唤起了灵玉心中最深处的恐惧，那个矿井事故中的回忆。然而，哦对了，我不叫阿虎，我父亲也不是矿工。这一幕并非真实的恐惧，而是灵玉精心策划的骗局。他需要40个小时的时间，让自己完全沉浸在角色之中，以便让怪物读取到他心中的恐惧。我的恐惧再加上你的相信，双倍的成真，真是近乎完美的还原呢。当恐惧的化身 Cheat 遭到欺诈的算计，那么等待他的就是我的恐惧再加上你的相信，双倍的成真，真是近乎完美的还原呢。维尔瓦莱蒂，这就是我要你做的事情，你明白了吗？让他维持住这个形象。灵玉将火把奋力抛向那巨大的怪物，火焰瞬间点燃了怪物体内的油污，爆发出巨大爆炸声。谢谢你，好呀。随后，他将火把拽进了怪物体内。而此时，灵玉睁开了双眼，发现自己回到了熟悉的结算空间，总算是活下来了。恭喜您通过了游戏领动群山，正在为您结算本次游戏奖励。您已获得基础奖励7天生存时间。鉴于本场游戏的表现，已获得评价掌控全局，获得一项额外奖励。鉴于本场游戏的表现，已获得评价抽丝剥茧，获得一项额外奖励。在本场游戏中完成了 NPC 布置的隐藏任务，达成隐藏通关条件，获得一项额外奖励。虽然攻略里说过有的时候会有隐藏任务，完成了还可以刷奖励，但真没想到这就是啊。恭喜您获得非专属道具奖励恐惧火把。灵玉看着第一个道具奖励，发现正是陪伴他一整场副本的黑油火把。此刻他以真名的方式回到了他的道具空间内。恭喜您获得非专属道具奖励查特的补给。第二个道具是一个小巧的木质盒子，里面装着一袋饼干和一瓶清水。令灵玉意外的是，这并不是消耗品。恭喜您获得非专属道具奖励恐惧透气。第三个则是使用道具后可以看到一个人内心深处最恐惧的画面，每次副本回归线使用一次。恭喜您获得 NPC 道具奖励远古笔记。恭喜您获得 NPC 道具奖励真理公司 B3级权限卡。好像也不能算是没用。在至东山副本的结算完成后，灵玉迎来了升阶试炼最终判定。接下来他需要在这片特殊的升阶空间中选择自己的职业道具。恭喜你完成一次升阶试炼，您已正式成为1阶玩家。检测到您的职业为欺诈师，请选择您要获得的1阶职业道具。职业道具假面可以任意改变您的外貌特征，并在一定范围内调整您的体型特征。职业道具赝品能够完美复制任何您见过的道具的外观。这种量身定做打造的道具所带来的收益确实极其恐怖。他深知无论选择哪一件道具都会对他未来的冒险
产生巨大的影响。人生有时候就是这样，必须要做出取舍。哼，才怪，他打算全都要。我迄今为止依然有着第一场游戏中所获得的游戏管理员的能力，并且这能力在此处仍旧在生效，能够帮助我获得2个职业道具。几秒钟后，大量的香信涌现而出，黄之蛇发动的效果直接成真。总算省到一节气炸师了，不过有了假面和赝品之后，我好像也能做些比较冒进的尝试了。随后他没有回家，而是选择了一个更加自由的夜晚行动。哼。他戴上假面，瞬间改变了外貌和体型，变成了一个瘦小黝黑，看起来有些鬼祟的男人。是呀，大半夜的。打搅了，大亨，您可以叫我老姚。如您所见，我是一名玩家，我刚刚完成了我的第7个副本，马上就要进升阶试炼，所以我想加入您的江岸堂。老姚是吗？你有意加入我们江岸堂是好事，但是我们江岸堂也不是什么人都收的，希望你能理解。如果你真心想要加入，我们会给你进行一个考核。哎呀，老大，我懂，您尽管考核。好，那你先回去吧，周4晚上8点你再来找我，届时我会给你安排一些考核任务的。然而，林玉并不打算真正加入江岸堂，但他有个相当冒进和疯狂的计划。他用学姐沈冰描给的资料，来到神偷离念的家庭住址附近。今晚这副本还真是够凶险的，不过也够无聊的。到最后也没人发现我的计谋。哎呀，果然人才都是稀少的。这周心理学会也没动静了，要是有什么有趣的事情发生就好了。嘿嘿，终于有人查到我家地址在哪了，也不知道来的是个什么水准的家伙呢。阿年小姐，请出来吧。你好啊，阿年，想不到你这么年轻。所以呢，大半夜找到别人家里，你是何方神圣？你又打算做些什么？好吧，是该自我介绍下，你可以叫我朱明，我的职业是一名兽医是吧？哼，你很聪明，果然我没找错地方。所以呢？开门见山的说，我想要加入自由联盟。你想加入自由联盟？为什么？下一个任务副本是我的第7个副本，我就要进行升阶试炼了，而且我也在最近得罪了一些组织。第7个副本就要升阶，若你没撒谎，潜力合格了，你得罪的组织，让我猜猜他是掠夺者或者心理学会吧？所以我才想到要加入自由联盟。真有趣，为什么不加入秩序呢？我们自由联盟也不是什么良善组织。自由联盟最对我的胃口，更何况能得罪掠夺者和心理学会，我看起来像是因为太过正气凛然做到的吗？真是个有趣的家伙，但是你怎么能确定能不能达标加入我们组织？我认为当我出现在你家客厅，告诉你我想加入之后，我就已经初步合格了。我说的对吧，阿念小姐？林玉成功引起了黎念的兴趣，并得到了他的联系方式。接下来，林玉决定尝试加入掠夺者。这个组织的加入条件相对简单，但也极其残酷。在现实中击杀一名玩家，然后找到一名掠夺者成员引荐自己。与此同时，福尔波洛正在网吧里专注地查找一个人的信息。该死，五月，你果然是在骗我！亏我那么相信你，结果你根本就不是什么医学生。不行，作为豫省最有名的私家侦探，我今天还非得给你找出来。江城实验中学2年前的高考毕业合照，这张7班的照片被抹掉了一个人，他们宣传通告的喜报光荣榜上也被 P 掉了一个人的痕迹。就在他准备下载一个表彰通知的附件时，网吧的电脑突然出现了异常，所有网瘾少年和网管都陷入了沉睡。真是活见鬼了，我这是被钓鱼了。玩家福尔波洛，你越界了。你是黑客？我不知道他是您的人，我只是在游戏里遇到了他，然后有些好奇而已，我没有恶意。而就在他说着的功夫，红色的屏幕突然熄灭了，周围的诡异瞬间寂静消失。我这是过关了吗？然而他没注意到的是，一个娇小少女出现在他身边。不，没有过关啊，福尔波洛先生。总之，首先不要再继续查下去了。其次，接下来的某件事之中，我会观察你的表现，表现不好可是会清退的哦，你应该知道吧？我说的清退并不是指论坛哦。富洛坐在原地，只觉得一颗悬着的心彻底死了。靠日娘，这都是啥跟啥呀？不许说脏话。第二天晚上，林玉再次来到了大亨的废弃餐厅前。
老姚是吗？你很准时。大哥，您今天还亲自来啊？到底要布置什么考核任务？我妖魔人虽然只过了7个副本，但是也是有几分水准的。您不管让我干什么，我都赴汤蹈火，义不容辞。而且大哥，你别看我是窃贼，其实我已经改邪归正，重新做人了。只是这死亡游戏的判定标准吧，可能有点问题。你放心，老姚，正所谓疑人不用，用人不疑。既然你找到我们江安会了，就说明你信任我们，我自然也信任你。好，您赶紧开始考核吧，我保证完成任务。随后，大亨给了林玉3个锦囊，让他按照上面的指示行动。令林玉意外的是，竟然只是买回一份巨无霸套餐，并且可乐换大可去冰。好吃啊，我好久就想这一口了。你很好，老姚，你合格了。这就完了？不然呢？你还以为有多麻烦？死亡游戏限时第3天，林玉用假面欺诈成的盗贼老姚身份，成功的加入江岸堂。他意识到，在大亨第一次见面时便给予林玉帮助和联系方式，显得极为异常。结合论坛的普及性，大亨之前对我真实身份的态度，绝不是对待普通新人的态度。林玉的心中渐渐勾勒出了一个可能的脉络：一、潜力评估。某个组织，如心理学会，拥有某种评判他人潜力的手段，能够看出一个人的潜力和资质。二、拉入游戏。一旦发现特别有潜力的新人，心理学会会不择手段的将那人拉入游戏，甚至派出人去杀掉他们。三、领域的特殊性。领域在3个副本内完成升阶，远超一般玩家的7个副本，显然是个高潜力的新人。四、各方反应。自由联盟观察到心理学会的评估结果后，派出离念接触领域进行具体评估。大亨通过名片等信息也认出了领域的潜力。最终一切还是落在了心理学会和最初杀掉自己的神秘女孩身上。自由联盟和江岸堂的动机相对明确，但心理学会的行为却透着一股邪性，再加上留下名片引导林玉加入江岸堂，这一切都显得非常诡异。不管怎么说，得加快进度了。随后他在江岸堂的群聊中发现了许多宝贵的攻略和资料，并以此得出结论：所有普通职业的升阶试炼都只需要完成1个任务，而他们的2个职业道具通常分为2个方向，一个大幅增强和提升原本的职业能力，另一个则补足职业的一项短板。紧接着他拿出另一部手机打了一个电话，仅仅1声之后，电话就被接通。喂，轻快的女声响起。林玉没有答话，但他知道对面那个聪明的家伙一定能顺着他的想法往下走。是朱明对吧？我知道了，稍后我会短信联系你的。林玉站在江城街头，手机屏幕上显示着自由联盟发来的严苛考核任务。相较于江岸堂相对宽松的加入条件，自由联盟的要求无疑更为疯狂。第1条，击杀任意一个在论坛上悬赏大于3000积分，或在猎会上被悬赏超过50万的玩家。第2条，加入秩序、掠夺者或心理学会后，公开宣布退出并加入自由联盟。第3条，与2位或以上自由联盟成员组队进行游戏，并得到他们的认可。真是一群疯子，自由联盟里的人不会人均都被这仨组织通缉吧？林玉思考着，随后关掉了手机屏幕。接下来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那就是为了不留下痕迹，他并不打算直接买票，而是选择乘坐飞车前往御省政城，并查找到私家侦探福尔波洛的线索。喂，玉福超市。那个，你好，我找私家侦探。哦，找小洛的，你急吗？还算有点急，算是大单子。行，那你等等啊，我一会儿给你打过来。10几分钟后，电话再次响起。喂，小伙子，你找小洛是吧？我这就把电话给他。富洛接电话。啥？大早上的谁呀？客户。神经病吧？让他。大客户。大客户也。俺知道李娘，俺接就是了。死亡游戏限时第4天，当欺诈的医生有了侦探福尔波洛的帮助，那么掠夺者的天宫底细将被全部曝光。虽然这家伙还挺狡诈的，但是你知道那句话吧？凡走过必留下痕迹，他是没办法瞒过我的。嘿嘿，我知道，出自埃德蒙·罗卡，他也是现代刑侦的奠基人。你说的那句话就是所有法证的基石——罗卡定律。他杀了5个人，但是动机并非因为交易时受到不公对待，而是为了掩盖真正想杀的2个人：一名建筑公司合作过的供应商和施工队的一名工人。天宫没有家人，所以这套房子对他来说可能是唯一的寄托。它代表了他渴望拥有的家，而当房子烂尾时，他的寄托也消失了。最终，他选择了对他们痛下杀手。随后，林玉通过欺诈富洛
获得了医生庸医方向的进阶。为了确保安全，他决定让傅洛在楼下等待，并在听到枪响后再联系秩序的人支援。随着夜幕降临，林玉走向了黑暗中的烂尾楼。他娘的，遇到自由联盟那个该死的小鬼了，老子的碎骨垂没了。本来遇到神偷就已经足够让人头疼的了，可还真是祸不单行啊。天宫看着手机上略微模糊的监控画面，脸色阴沉。他其实一早就发现了有人进入小区，而且只是看一眼监控，他直觉就觉得那两个家伙很危险。脚步声自楼梯微弱的传来，天宫凝神听着，只觉得声音越来越近，最后似乎是到了这一层之后，脚步声骤然消失了。想要拿我的悬赏对吧？那得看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了。门外的沉默已经持续了太久，天宫几乎要失去耐心了。为了应对可能的威胁，他服下了一瓶能增强3倍身体素质的药剂，准备迎接战斗。天宫，很熟悉的声音，又见面了。掠夺者的天宫，或者说野叔。你是酒水那个士兵？欺诈成真，士兵的能力再次出现在了林玉身上。你来做什么？我来做什么？哼，当然是来拿你的悬赏。话音未落，林玉猛然冲进房间，手中抽出一根漆黑的长棍，直奔天宫的头颅挥去。傅洛站在九溪院的楼下，听着头顶传来的激烈交战声，心中满是纠结。虽然林玉叮嘱他不听到枪声不要联系秩序，但战斗的激烈程度远超预期。就在他犹豫之际，一声巨响打破了寂静。哦，申哥，九溪院4号楼找到天宫了，他在和别人交手。速来。好，注意安全，马上就到。傅洛松了口气，但紧接着楼上一扇窗户的玻璃破碎，一个身影从3层楼高处坠落，竟是天宫。